男子穿越成古代村长的独子，本应衣食无忧，可他每顿只能吃得起野菜。只因他的村长老爹在抗击土匪，不幸牺牲。可是男子今天却开心的不行，母胎单身30年的他，终于要脱单了。只因官府要组织发媳妇，而且身为秀才，他媳妇的名额还是3个。你就是莽龙村的秀才燕北？我是燕北村长，这是怎么回事？看着莽龙村的新任村长刘喜才，还有后面2个衙役，燕北好奇地问道：“有好事要告诉你。”好事？什么好事？给你送媳妇。燕北愣在了原地，送媳妇？自己不是在做梦吧？还有这样的好事情？燕北，你老大不小了，也应该成家了。既然你一直没有提亲，我们就走官府安排的成婚。虽然说比不上那些正常提亲的姑娘，但总归是家里有个婆娘。被刘喜才如此一说，燕北终于是记起来了。朝廷颁布律令，但凡是大雍皇朝的子民，无论男女，到了指定年龄就必须成婚。只因大雍皇朝连年战火，导致男性数量大幅下降。为了恢复人口，朝廷才出了这项政策：不成婚的，朝廷便会组织挨家挨户发媳妇。如果还不肯成婚，所在家族将被罚款10倍税钱。男的拉去矿场做苦力，女的贬为奴籍抵岁贡。朝廷组织的相亲，嫁娶的好坏那就全凭运气了。隔壁村的郑满屯游手好闲，天生残疾，却娶了一个如花似玉的老婆。女方固然不愿意，也只能认命。罗家村的王秀才虽然饱读诗书，有望冲击一下举人，却娶了比自己还要壮硕的媳妇。不知道的人还以为是王秀才的贴身护卫。朝廷可不在乎你喜不喜欢，朝廷要的就是人口的增长。我可以拒绝吗？你可以拒绝，不过要革去你秀才身份，抄家充爵。我愿意为朝廷排忧解难。燕北看到整个莽龙村的人都聚集起来，对于这个没有娱乐的地方，官府安排成婚的事情却成了村里最热闹的活动。燕北来了，这下可热闹了。燕北长得俊朗，不知道会选什么样的媳妇。大家更乐意看燕北会和谁配。只因燕北是莽龙村唯一的读书人，算是莽龙村小网红。小娟，燕北马上要成婚，你是不是后悔了？我早就劝过你，让你和燕北成婚。虽然他还只是个秀才，看着没啥劳动力，但人家长得好看，关键你嫁过去是正妻。张婶，你胡说什么？我和燕北可不是你说的那样。曾经的孟小娟确实是对燕北有好感，但在得知燕北无法成为举人后，孟小娟便断了这个念头。她要是嫁给燕北，那岂不是跟着饿肚子？日子什么时候才是头？哎呦，那是什么样子？张婶，你莫要再胡言乱语。前日罗家村的王秀才已经派人向我家提亲了，不要玷污了我的名声。王秀才和燕北年龄相仿，都是秀才，可王秀才今年有望成为举人，嫁过去虽然是小妾，可王秀才一旦成为举人，那就算熬出头了。燕北来到前面，发现除了自己之外，还有同村的几人，显然大家都到了成婚的年纪，因为各种原因都没能成婚，只能官府出手了。那个看着还不错，铁柱，单会选他。膀大腰圆，一看就是能干活，好生养。在莽龙村这样贫瘠的地方，长得好看没啥用，最重要的是能干活，能生养，顶一个劳动力。选择好看的，那就是傻子。在这里娶一个花瓶，明年可就要多交1份税钱。所以从任何一种角度考虑，都必须找一个能干活的，至少你这个媳妇能把自己的税钱给挣回来。第5个也不错，皮肤黝黑，看上去很健康。第3个也不错，你看看那身段，一看就是能生儿子。大家就像挑选商品一样，打量面前这些待嫁的姑娘。燕北也是跟着大家观察面前的这些女人，只能说时也命也。女人们也在观察眼前的男人，因为很有可能他们就要留在这里过一辈子。不知道眼前这些男人是否会对他们好，一个个面色凝重，不求丰衣足食，只求能少受点委屈，不挨饿便可。至于干活什么的，大家也都是做好了心理准备。你们看那个是下河村韩家的韩秋娘，还真是韩秋娘，长得可真白净，怎么没有人选择她？废话，好看有什么用？选择她就是寿星宫上吊嫌命长。我听说韩家上门提亲了2次，每次马上就要成婚，可男方都莫名其妙的死了。可夫这么邪门，没想到今年他也参加府衙安排的成婚，如果再没有人选择的话，他就要给外祖抵岁贡了。这么好看的女人送去抵岁贡太可惜了。不，我倒是觉得很不错，他或许能克死几个女真人，对我们大雍皇朝来说是好事情。周围人议论纷纷，有说有笑。燕北听着众人的话，看到了韩秋娘，肌肤白嫩光滑，五官精致，柔美的身材在那衣服下若隐若现。这韩秋娘绝对是隐藏福利。韩秋娘听着众人的话，缓缓低下头，眼眶中泪珠打转，倔强的抿了抿小嘴。周围人的话就如同那一根根利刺，克夫有了这个外号，便没有人再敢跟自己成婚。韩家无奈，只能让他参加此次成婚，这是自己和韩家最后的希望。如果再不嫁人，
韩家就要被抄了。为此，来之前，家中所有人对自己千叮咛万嘱咐，一定要把自己嫁出去，就是给人当牛做马也可以。总之，不要再回韩家了。村长开始吧。那就开始吧。村长，让我家的先来。我家的先来。凭什么让你们家的先来？这得要讲一个先来后到。应该让田二旺先来。周围顿时乱作一团，一个个的都想要先挑选，因为先挑的可以挑好的，选择性多。村长，前几日我在山里面打猎，打了一只野兔。村长，我儿子从吕梁县回来，带来了一壶好酒，就是孝敬您的。众人是个显神通，七嘴八舌的争论了起来。够了，够了，吵什么吵？都是一样的婆娘，又不是有的镶金边，急什么？燕北，你先来。衙役指了指燕北，因为从头到尾燕北都没有去争，就安静的站在一旁等着。周围顿时安静下来，自己第一个先来，这就是主角光环吗？我选择他。燕北缓缓抬手，指向了低头的韩秋娘。众人吃惊的看着燕北，谁也没想到燕北居然选择了克夫的韩秋娘，这是嫌命长，觉得自己活够了。刘喜才咳嗽了一下，示意燕北谨慎选择，这个女人可是克夫。燕北，你再好好考虑一下。燕北，你要慎重。张神此时也替燕北捏了一把汗，选择韩秋娘，这不是找死吗？不用了，我就选择他，这可是我穿越的福利，当然要选一个漂亮的。韩秋娘也震惊的看着燕北，她没想到居然有人会选择自己，真的会有人不在乎克夫的名声吗？韩秋娘感动的要哭出来了，既然已被人相中了，那自己就不需要抵岁贡，韩家也不用抄家了。好，你出来。韩秋娘从人群中出来，你愿意嫁给他吗？我愿意，我愿意，谢谢你，谢谢你能娶我。韩秋娘哪里敢说不愿意，现在只要是男人敢娶她，她就烧刀香了。签字画押，从今天起你们就是夫妻了，争取3年报俩，5年报3。衙役拿出府衙准备好的婚书证明，俩人签字画押。现在你们就是夫妻了。衙役将一纸婚书递给燕北，另一份自己收起来。燕北正准备带着韩秋娘离开，忽然衙役走上前拦住了燕北。衙役大哥，怎么了？燕北会明白，韩秋娘也是娇躯一颤，莫非衙役要反悔了？今年朝廷颁布了新律法，秀才必须选择3个媳妇，你还需要选2个媳妇，否则就是违法，那就要充军劳役。燕北傻眼了，这是把秀才当成种族战士来用吗？当家的规矩我们都知道，请当家的打轻一点。这就是我娶的3个媳妇，可没想到的，他们回家做的第一件事就是翘起屁股让我打。只因古代官府强制成婚的，新娘心里终归是有怨气，所以家中男人把新娘娶进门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打一顿，然后跪在外面饿3天，让他们从内心深处产生畏惧。这就是古代的立威，整个大雍皇朝都是如此。这也太禽兽了！秋娘、素娥、玉兰，你们快起来，我不会打你们的。秋娘3人错愕地看着燕北，似乎不敢相信这是真的。当家的，如果不打我们，传出去你会被人笑话的，我们忍忍也就过去了。素娥和玉兰也在劝说我，这是对挨打上瘾了。你们是我娶的媳妇，又不是买的牲畜，我打你们干什么？对自己媳妇动手，那是无能的表现。你们放心，我不会打你们的。外人怎么说，那是外人的事情，跟我们没有任何关系。真的吗？当然是真的。紧接着，秋娘打开了自己的包裹，拿出仅有的15文钱，交给燕北。只因在大雍都是男人管钱，女人如果存钱，那就是不守妇道，所以但凡是成婚之后，都要把钱交给男人。还有我们的10文钱，3个媳妇的嫁妆加起来一共35文钱。当家的，你拿着钱去吕梁县买些大米回来，以后我们好好过日子。刚刚秋娘环顾了一圈，说是家徒四壁，一点都不为过，这才让燕北买点粮食回来。燕北也没做声，拿起铜板就走了出去。在路过孙马杆家时，听到孙家媳妇的惨叫声，显然这是孙马杆在立威。果然封建社会害死人呀！一家4口人，这35文钱也只能维持1个月。那么1个月之后又该如何呢？自己一人倒还好说，可现在家里还有3个媳妇，必须想办法挣钱养家，所以钱必须花在刀刃上。只见燕北直接来到了铁匠铺。公子，您需要打造什么东西？需要打造几个工具，我画给你看。燕北拿起笔就画了起来。铁匠看着奇形怪状的图案，不由得皱起眉头。东西不大，但是很精细，给你1个时辰能做出来吗？图形虽然奇怪，但看着也不是什么难做的东西，应该没问题。一共是30文钱，如何？好，公子，你稍等。燕北等了1个时辰，铁匠终于将燕北的东西做了出来。经过检查过后，燕北满意的交了30文钱，离开了铁匠铺。真是一个怪人，做了一大堆乱七八糟的物件，也不知道要做什么用，真是浪费钱。然而他不知道的是，燕北将靠这几个奇怪的物件赚到第1桶金。回到家里已经是中午了。当家的您回来了。回来了，干活不用太着急，身体最重要。我没事，只要当家的不嫌弃我就行了。当家的，你手里拿的是什么东西？如果35文钱买粮食的话，还不够我们吃一顿饱饭的，所以我去铁匠铺打造了一些工具。韩秋娘顿时脸色惨白，看着这些奇形怪状的物件，一时说不出话来。这玩意又不能当饭吃，果然男人都不会过日子。算了吧，任由当家的折腾。只希望玉兰他们能多挖一些野菜回来，不然真的就要饿肚子了。可面对秋娘的茫然，燕北并没有多做解释。我要进山一趟。当家的你也要去挖野菜吗？算是吧。说完，拿起箩筐便离开了院子。
从莽龙村出来，燕北便直奔后山。哎，这不是燕北吗？刚成婚就进山挖野菜啊？是啊，晚上还要干活，你这现在就进山，要是累了，当心晚上力不从心。你可莫要让人小觑了我莽龙村的男人。谁不知道我们莽龙村晚上比任何村庄都要热闹，谁家没动静，谁家就没脸见人。几名村汉跟燕北玩笑几句便离去，燕北也进入了莽龙山中。傍晚，上山挖野菜的妇人都回来了。表姐，我们回来了。今天我们挖了不少野菜，当家的呢都买些什么吃的？今天我们成婚，晚上应该能吃顿好的。玉兰脸上带着笑容，但是随后发现秋娘一脸的郁闷表情。表姐，你怎么了？她没有买吃的，买了一大堆奇形怪状的东西，然后进山了，说要去挖野菜。表姐，我们的命也太苦了吧！那35文钱可是我们3人的全部家着，就被当家的买了其他东西，挥霍一空，接下来可还怎么活？没事没事，大不了过几天我回一趟娘家，让娘帮忙想想办法。秋娘安慰素娥两人，但是心中却叫苦，去娘家恐怕也很难寻求到帮助。时间慢慢过去，天逐渐黑了下来。表姐，现在怎么办？这都晚上了，当家的一个读书人，在山里面不会遇到什么事情吧？我们要不去找村长帮忙，派人进山找找看。再等等吧。秋娘也是一脸的紧张，心中不断的祈祷燕北，可千万不要有事情。她被人说成克夫，如果燕北出什么事情，自己就真的克夫了。次日天明，燕北一夜未归。秋娘、玉兰、素娥，今天还去不去挖野菜呀？张婶过来找秋娘他们，只因昨天分开的时候，玉兰便说了，让张婶多带带他们。看着3人这憔悴的面容，张婶瞬间就懂了。这燕北平时看着文文弱弱的，没想到还挺厉害。看你们3人无精打采的样子。不是，张婶你误会了。昨日燕北进山，一夜没有回来，我们3人等了一夜也没睡。秋娘知道事情瞒不住，无奈之下，将发生的事情全部告诉了张婶。张婶面色大变。他一个读书人进山做什么？我赶紧让你们发财叔带人进山找燕北。张婶急忙开始去找人，很快村子里面便传来燕北进山没有回来的消息。我就说这秋娘克夫不能娶，燕北就是不相信，还连同他一表妹一起娶了，这不是嫌自己命长吗？这秋娘真的太邪乎了，得找村长想办法让他离开我们莽龙村，绝不能让他继续待在村子里面。一时间莽龙村是流言蜚语，这都一晚上，谁知道燕北在哪里？恐怕早就被野兽给吃了。孙马杆一脸的幸灾乐祸，他巴不得燕北出事情。那韩秋娘3人看着都不错，他们克死了燕北，应该不会再克其他人了吧？哎，那不是燕北吗？众人看去，看到了燕北背着一个箩筐，正朝着山下走来。真的是燕北！燕北来到众人面前，不可思议地看着他。大家这是怎么了？燕北，大家听说你进山一夜未归，以为你出事情了，所以过来找你。劳烦大家了，我只是在山里迷路了，等到天亮的时候才找到回来的路。燕北平静地跟众人解释，众人见燕北没事，也就散去了。回到莽龙村，媳妇3人急忙冲上前：“当家的您没事吧？我还以为你……”当家的回来就好，以后不要进山了，我们去挖野菜便可。没事，只是迷了路，不是什么大事情。你们吃了吗？3人皆是摇头。燕北彻夜未归，他们哪有什么心情吃饭？那你们饿吗？3人连忙摇头。可这时3人肚子不争气地叫了起来：“走，我带你们去县里。”去吕梁县？难道当家的要去府衙解除婚约？秋娘3人顿时脸色煞白。我靠30文钱打造的工具，一晚上就赚了整整9万文。只因打造的工具是路虎千索拔棍快挡刀，再配上红绒绳和铜钱，正是挖人参的工具。一颗完整的百年人参刚好卖了9万文。可当我拿着人参的第1桶金，准备带3个媳妇去县里下馆子时，他们却以为我是要去府衙休了他们。当家的，请不要休了我们。如果你生气，打我们一顿也行，请当家的不要休了我们。秋娘3人连忙跪下来给燕北磕头。恐怕当家的以为昨晚迷路就是我们克的，所以才要带我们去县里的府衙休了我们。要是被休的话，我们恐怕是一点活路都没有，娘家也不能回去，最后的结果只能是被府衙带走，送去抵岁贡。求求当家的不要休了我们！谁说要休了你们的？我是带你们去县里下馆子，难道你们想在家里饿肚子吗？当家的，你对我们真是太好了，只要不是休了我们，去哪里都可以。别哭了，哭多了就不好看了。当家的，我们不哭。你们快看，那是燕北，这是要去府衙休息了吗？应该是。燕北这就是脱裤子放屁。当初大家早就提醒这韩家的姑娘娶不得，可他就是不相信，以为自己命硬，所以昨晚差点嘎在山中。孙马杆咧嘴一笑，一脸的幸灾乐祸。很快莽龙村中从燕北被媳妇克死的话题变成了燕北休妻的话题。燕北带着3个媳妇直接来到药铺。几位是看病还是抓药？既不看病也不抓药，我们是来卖人参。你们这里收吗？原来燕北制作的几个工具正是鹿骨千索拔棍快挡刀和快挡锄。
再配上红绒绳和铜钱，正是挖人参的工具。只有是使用这些工具，才能挖出完整的人参，才会更值钱。收，当然收，一株人参这个数300文。看你们的穿着就知道是附近村庄的人，没见过世面。300文就是1贯钱，对你们来说已经是高价了。这老头是把我当成冤大头了吧？出这么低的价格，那这株完整的人参呢？只见燕北拿出一个新鲜的人参，根须没有一点掉落和损坏。掌柜眼中闪过一丝金芒，拿起人参仔细端详起来。这株人参非常好，值2个这个数。只见掌柜的还是伸出3根手指，3个媳妇不由高兴起来。当家的太厉害了，600文够我们家吃1年的了。看来我们都误会当家的了。不，我看还是这个数，不过不是300文，而是30两。掌柜也是一脸震惊的看着燕北，1贯钱就是300文，1两就是10贯钱，30两就是9万文。30两银子，公子，你不是跟我开玩笑吧？你不收，那就告辞了。哎，公子，30两就30两，成交。掌柜一看燕北如此爽快，心中就是怒骂：这小王八蛋肯定是胡乱提价，早知道自己就剩2根手指了。最终燕北拿了20两银子，剩下的10两银子则换成了100贯钱。紧接着4人从药铺出来，秋娘3人就像是在做梦一般，目光不断的朝着四周观察，生怕有人过来抢劫。现在他们身上可是整整有30两银子的巨款。3人长这么大，还没见过这么多银子。看着紧张的3人，燕北笑了笑：放轻松，这都是小钱，丢了也没关系，以后会带你们赚更多钱。现在先带你们填饱肚子。只见燕北来到了吕梁县最好的酒楼，可是3个媳妇却不敢上去，只因在他们印象里，这样的酒楼可不是他们吃得起的。当家的这里太贵了，我们随便吃点就行了。怎么能随便呢？今天是新婚第2天，必须吃一顿好的。进入酒楼，3个媳妇就如同刘姥姥进大观园，看什么都新奇。这还是他们第一次走进这么好的酒楼。自从穿越过来，就一直没有吃到油水，整天吃野菜。今天终于可以大吃一顿了。4人狼吞虎咽的吃了起来，一个人的满足感，有的时候就是如此的简单，饱饱的吃一顿就可以。随后燕北带着秋娘3人买了些腌制首饰和粮食，一圈下来，足足花了10两银子，这让韩秋娘3人心疼无比。可燕北却觉得非常值，最后又买了一辆独轮车，只因买的东西太多，4个人完全拿不下一个独轮车，3个媳妇轮流赶，完美解决。那不是燕北吗？他旁边的那3人不是他媳妇吗？难道没有秀气？他们车上放的是什么呀？好像是独轮车。不可能，独轮车得要2块钱，燕北哪有钱买独轮车？围上来的众人都不由得吃惊。燕北，你哪来的钱买独轮车？看起来不便宜。铁牛大哥，这当然是自己赚的。燕北说大话也不怕闪了舌头，你一个穷书生哪里来的钱买独轮车？孙马杆眼神中非常不屑，同事也在盘算着什么。哼，无可奉告。燕北并没有给出解释，自己有没有钱跟你孙马杆有什么关系？根据原主的记忆，这个孙马杆以前可没少欺负他。燕北，你是我们莽农村第一个买独轮车的人，以后我们能不能用？赵铁牛满脸兴奋，想着要是能推着独轮车绕着莽农村转上一圈，自己绝对是最靓的仔。当然可以，只要我不用的时候，莽农村的人都可以用。在独轮车的问题上，燕北没有吝啬，就是一辆独轮车罢了。那太好了，还是燕北有出息。是啊，不但娶了3个媳妇，还买了独轮车，真有出息。众人不由得开始夸赞燕北，人就是如此。见到燕北买了独轮车，再看独轮车上那一大堆的东西，必然知道燕北有钱，所以大家都想着跟燕北打好关系。今天大家都累，你们睡床上，我打个地铺。当家的莫非是嫌弃我们？这成婚之后哪里有分开睡觉的？这要是传出去，人家会说我们不守妇道。怎么可能嫌弃你们？是这床太小了，我们4人一起，我的大招施展不出来。等以后买了大床在一起。那当家的你睡床，我们睡地上。这怎么可以？你们3个本来就体弱，要是睡地上生病了，可就得花钱了。秋娘3人一听花钱2个字，3人没有再反驳，乖乖的睡在床上。燕北在地上打了一个地铺，一夜便如此过去。第2天，燕北让秋娘3人看家，自己则是再次进山挖参。哎，人呢？你是在找我吗？从莽农村出来，燕北就发现孙马杆在跟着自己，这小子肯定没憋什么好。我只是路过，燕北兄弟，你这进山一趟就发财了。这山里面是不是有什么宝贝？跟哥说说，让哥也发发财。孙马杆笑着靠近燕北，热情的打招呼。燕北忽然变得有钱，一定和进山有关系。无可奉告。燕北，你这就不够意思了。我们怎么说也是乡里乡亲，你哥哥可不是好糊弄的。见到燕北不识趣，孙马杆顿时脸色凝重起来，眼神开始有了变化。我说没有就是没有。原来在燕北的记忆之中，这孙马杆就不是什么好货色，调戏良家少女，偷鸡摸狗，一个活生生的无赖，所以燕北才没给他什么好脸色。燕北，你不要给脸不要脸！孙马杆说话之间，便朝着陆青的领口抓去。他不就是一个穷酸书生吗？
能有什么本事？吓唬吓唬，就一定能找到燕北发财的原因。可就在孙马杆伸手的刹那，燕北比孙马杆还要快速。孙马杆发出一声凄惨的叫声，直接跪在了燕北面前。燕北，你他妈的！燕北再次蓄力，孙马杆吃痛，直接趴在了地上。爷爷，燕北爷爷，我错了。疼痛中，孙马杆不断的跟燕北求饶。滚！燕北一脚踢飞孙马杆，感受到燕北身上的怒火。孙马杆浑身冰凉，他没想到以前任由自己欺负的燕北，如今变得如此凶狠。燕北，你给我等着！留下一句狠话，孙马杆就朝着山脚下逃去。就是那个不祥之人。刚成婚的女子竟然承认自己就是不祥之人，只因这家刚囤了200斤粮食，房子就着了大火。可是这家人既不救火也不喊人，只是任由大火烧毁房子。只因这是一个连吃水都成问题的地方，哪里还有水来救火？在大家的同情声中，却突然传来了那幸灾乐祸的声音。我看那秋娘他们3个就是不祥之人，应该让他们离开莽龙村。今日烧的是他们自己家的房子，可谁能保证日后烧的不是我们的房子？我们都是小门小户，省吃俭用，这要是一把火烧光了，那我们还能怎么活？没错，孙马杆说的有道理，我们不能让不祥之人留在我们莽龙村。随着孙马杆的话，不少围观的村民也附和起来。你们胡说，秋娘可不是什么不祥之人，我当家的说了，她是有福气的人。就他还是有福气的人，燕北他就是一个书呆子，他能知道什么？在这之前，这个女人可是2个男人。孙马杆笑着回对着玉兰，周围10里8村，谁人不知道韩秋娘2次提亲的人，这样的人怎么不是不祥之人？你胡说！就在玉兰想要反驳时，却被韩秋娘拦住。玉兰、素娥，以后你们和当家的好好生活，当家的是个好人，一定会对你们好的。秋娘，你这是什么意思啊？玉兰和素娥都感觉到了不对劲。我就是一个不祥之人，留在这里只会给当家的和你们带来灾祸。韩秋娘也觉得是因为自己克夫的命，才导致了这场火灾。我会离开莽龙村的，但是玉兰和素娥不是。那可说不准，谁知道你妹妹不会给我们莽龙村带来祸害呢？要走你们一起走，我们莽龙村不欢迎你们。孙马杆察觉到秋娘想要把玉兰、素娥留下来，那可不答应，他要让燕北为今天早上对自己动手付出代价。你！就在韩秋娘想要说什么时，忽然从孙马杆身后传来一声怒喝：“孙马杆，我去你大爷！”紧跟着一脚狠狠地落在他的腰上，孙马杆直接一个狗扑式。哎呦，是谁敢打老子？是你爷爷我！只见燕北又冲上去，把孙麻轩暴揍了一顿。燕北，当着这么多人的面，你敢打我，我要把你告到村长那里。今天打的就是你，我家里着火，管你几毛事，你还敢对我媳妇指手画脚，今日就让你付出代价。此时此刻，燕北是真的生气了，这孙马杆摆明了就是在挑拨我和村里人的关系。此时，大家见燕北如此生猛，纷纷拉住他，生怕闹出人命来。孙马杆在莽龙村是出了名的赖子，没有人敢招惹，但是今日却被燕北打得毫无还手之力。燕北，你敢打我？打的就是你，不服你就接着来。平时孙马杆欺负那些弱小已经习惯了，以为大家都怕他，但今天见到燕北这么凶狠之后，顿时吓得后退数步。你，燕北，你等着！下一刻，孙马杆就像哈巴狗一样，夹着尾巴逃走了。这时，韩秋娘非常自责地看向燕北，当家的、吃的、穿的、平板车都没有了，都跟着房子一起烧没了。秋娘还是觉得是自己给燕北带来了不幸。没事，烧了就烧了，反正这房子也四处漏风，以后重新建一个大房子。可是韩秋娘非常憋屈，只因眼看日子有了起色，一把大火就毁于一旦了。没有什么可是，对我来说，你们3个才是最重要的，你们没事就是最好的结果。燕北平静地安慰秋娘3人。2个小时后，房子烧完了，大家也都散去。随后，燕北看向3个媳妇，这火到底是怎么回事？你们知道吗？当家的，我们也不知道。本想跟着张婶去挖野菜，刚出村子，房子就起火了。不过我很清楚，离开之前已经把厨房的火给灭了。燕北走到废墟中，左看看右看看，似乎在找什么东西。当家的，房子烧没了，如今住的地方都没了。没事，你们不用太担心，会有人给我们腾出房子的。秋娘3人见到当家的如此自信，也稍稍安慰了一些。随后，燕北带着3个媳妇来到张婶家。张婶，您看我家都这样了，可否让秋娘他们3人先在你家将就将就？燕北，不是我不愿意，我家的人也多，他们在这恐怕住不下。他露出为难的神情，平时接济一下还可以，但是要住在家里，是真的不敢。这韩秋娘3人嫁给燕北短短几天，燕北不是迷路就是房子着火，万一这霉运带到自己家里面可怎么办？今天晚上我就能找到新的住处，不会在你家待很久的。下一刻，燕北就拿出10文钱塞给他。张婶，就麻烦你了。哎呦，这怎么可以？看着10文钱，张婶眼神顿时有了变化。看来燕北是真的发财了，出手就是10文钱。
这是我的一点心意。好，好，好，那就先住我们家。张婶立即同意下来，只因10文钱就是他们家1个月的收入。随后燕北又让张婶喊来他的2个儿子，晚上跟他去办一件大事。因为在燕北的记忆中，吴和吴海2兄弟人品不错，最重要的是兄弟2人从小就练武，所以有些底子，是个好帮手。北哥，你要我们做什么呀？今晚跟我去抓贼。抓贼，这个我们擅长。一听到抓贼，兄弟2人就激动起来。刚刚我看过了，院子里面没有平板车，显然是跟房子一起烧了。不过木头可以烧掉，但上面的铁钉肯定烧不掉。可是，在灰烬中没有找到任何残留物，这么来看，是有人偷走了平板车。他奶奶的，到底是哪个天杀的？北哥，你知道是谁吗？有怀疑，但是捉贼要捉赃，我已经有了计划。他已经有80%的把握，这个人就是孙马杆。因为只有孙马杆跟自己有过节，燕北带着吴和吴海直接来到村口，而不是直接去找孙马杆。偷了东西必然不会放在家里面，直接去找孙马杆只会让他警惕起来。入夜，莽龙村也逐渐的安静下来。北哥，怎么还没有动静？稍安勿躁，应该快。就在下一刻，2个人影偷偷摸摸的来到村口，趁着夜色，悄悄朝村东的树林走去。这正是孙马杆和他媳妇燕北3人立刻跟上。当家的，我们这样做真的没事吗？能有什么事情？一把大火把所有东西都烧得干干净净，谁会知道我把他们家东西都偷出来了？今晚我们就把这些东西卖到李良县，以后你就跟着我吃香的喝辣的。孙马杆一脸的得意。可我还是觉得这样不好。是不是皮痒了？你是我媳妇，还是燕北的媳妇？你要是再敢说这样的话，老子就把你卖到红浪漫罗妈妈那里。孙马杆一脸的凶狠表情，吓得女人不敢再说话。没办法，就算是不乐意，她也不敢反抗，不然少不了一顿打。不一会，2人来到一棵大树下，正是那辆平板车，还有大米和猪肉。原来他把东西全部放在了这，女人也是吃惊不已。燕北这小子一定是在山里找到什么宝贝，早晚有一天我一定让他说出来。就在此时，突然一声暴喝传来，孙马杆，谁？是谁？孙马杆还未反应过来，吴和直接冲上来便是一拳。吴和，是你？你来这做什么？没想到你不仅偷了北哥的东西，还纵火烧了他房子。吴和，我劝你少管闲事，大家看你是假头，所以才怕你，可老子却不怕你。我现在就赶了他，然后到县里把这些东西卖了，老子以后不回莽龙村，照样潇洒快活。随后，孙马杆默默抽出一把匕首。不过就在此时，燕北和吴海缓缓走出来。孙马杆，你觉得你今天能逃得了吗？见到燕北和吴孙马杆面色再次大变，面对3个人，孙马杆瞬间没了底气。3人把孙马杆五花大绑了起来，准备抬回村中。燕北要在全村人的面前审判他。他游手好闲，媳妇却貌美如花。可是结婚3年，却连媳妇的一根手指都没碰过。更没想到的是，今天他要把自己的老婆亲手送给别人。原来他偷了燕北家200斤粮食，为了不去蹲大牢，他宁愿送出媳妇也要私了。偷盗者砍去1只手，纵火罪加1等，先鞭刑100下，明日送到府衙。村长，我错了。村长，我是一时鬼迷心窍，有德术、发财术，你们就救我。村长，看在我爷爷和我爹的份上，就放了我吧。他们都死在了土匪手中，孙家就剩下我一个独苗了。又搬出你爷爷和你爹，他们都成了你的挡箭牌了。没办法，在5年前，天下大旱，全村也是颗粒无收。危急关头，孙马杆的爷爷和老爹骗走了土匪，保护了莽龙村仅存的粮食，自己却牺牲在土匪的怒火之下。只是可惜，孙家到了这一辈，却变得游手好闲，不务正业。村长，我偷的东西一个都没动，原封不动还给燕美。燕美，我烧了你1间房子，是我不对，我的房子给你，3间房子全给你。看着大家都没有反应，孙马杆咬咬牙，继续说道：对了，还有我媳妇送给燕美，你做小妾，我一直都没有碰过她。孙马杆，你觉得我们会相信你的话吗？大家都流出怀疑的眼神。孙马杆这样的人，能忍住不碰自己的媳妇吗？不是啊，我，先生不能人道，不信你问他，他还是处子之身，我最多就是打了他几次。此时此刻，大家都看向了那个女子，董春华顿时涨红了脸，轻轻点了点头。他确实是没有碰我。话音刚落，大家目光齐刷刷看向燕北，村长也是一脸无奈，燕北更是无语。没想到他为了活命，居然把自己媳妇也送出来了。燕北，你是怎么想的？村长，我都听你的。燕北没有表态，他想看看村长打算怎么处理。既然偷的东西没有动，他也愿意腾出房子，媳妇也补偿给你，我看就不用送到府衙了。果然不出所料，最终村长还是心软了下来。村长是一个好人，可不是一个好村长啊！我愿意。孙马杆不断的大喊自己愿意。既然如此，我看就这样定了。
村长，我觉得应该再加一条，把孙马杆逐出莽农村，今后不再是莽农村的人。听到这句话，村长皱起了眉头。如果这样的话，孙马杆就没有容身之地，可能会饿死在外面。发财叔见村长没有反应，继续说道：“他犯错已经不是1次2次，这不能成为宽恕他的理由。如果这样的话，岂不是人人都要肆意妄为？”发财叔说的很对，不愧是当过兵的人，很明事理。要是把孙麻杆留在村里，以后指不定还会惹出什么事情。看在你爷爷的份上，这是最后一次了，希望你能改过自新。今天晚上就先住我这里。最终，村长还是没忍心驱逐他。孙马杆不断的给村长磕头。事情结束，大家也各自散去，带着春花回到家中。燕北向秋娘3人讲述了事情的经过。当家的，我听张婶说，那孙马杆不是什么好人，我们如此做，他会不会报复我们啊？没事，短时间内他还不敢再过来。我明天去县里买点武器，放心，我会保护你们的。而此时，燕北看到站在一旁的董春华。春华，我答应把你留下来，不是因为贪图你的美色，而是我觉得孙马杆并非良人。我现在给你2个选择，可以留下来，也可以选择离开。令人诧异的是，董春华立马跪了下来。当家的，我愿意留下来。那孙马杆根本就是一个畜生，他每天晚上都要打我，而且我现在也没有其他地方可去了。那从今以后，你就留下来跟我们一起生活吧。紧接着，秋娘上前扶起董春华。你不用担心，今后没有人会打你了。当家的人很好，从成婚到现在1次都没有打过我们。次日，燕北刚从房间出来，就看到了吴海抱着一根棍子蹲在外面。吴海，你怎么在这里？北哥，父亲担心孙马杆过来闹事，让我替你守着。感情吴海在这里守了1晚上。北哥，既然你们没事，我就先回去了。但是燕北却叫住吴海，并转身进入房间。不一会儿，拿来一袋面。你把这个带走，回家做一顿白面馒头，算是我孝敬发财叔和张婶的。这怎么可以？还是留给你和嫂子们吃吧。吴海急忙推辞，可是架不住燕北的热情。最终，吴海拿着面粉，开心的离开了。要知道，这可是白面。虽然吴海表面上推辞，但是内心却是真的想要。谁不想吃一顿白面馒头呢？白面可是奢侈品，提亲的时候都是要当做聘礼，10斤白面就可以娶到一个媳妇了。秋娘，我去县里一趟，你4个人在家里待着。春华，你跟秋娘他们一起，也不要去挖野菜了。好的，当家的，我就和姐妹们待在一起。你早点回来，我们在家里等你。不一会，燕北就来到之前卖人参的药店。公子，今天可是有货要出手。掌柜见到燕北，立即笑脸相迎。要知道，上一次燕北送来的人参，他可是卖了80两银子，整整赚了50两，比燕北赚的还多。这一次我还是卖人参，这3株你能出多少钱？掌柜看了看人参，品相都不错，不由得开始心动起来。公子，还是老规矩，90两。燕北带来的人参都是品相大好的。一口价150两，掌柜你也不用觉得心疼，我可以肯定你是稳赚不赔的。见燕北也是懂行的人，掌柜的也不再多说。好，小兄弟爽快，就150两银子。从药铺出来，在县里采购了一批物品之后，便回到家里。刚进屋，韩秋娘便迎上来，脸上带着凝重的神情。当家的，你知道吗？村里又出事了。怎么了？出了什么事情？难道又是孙马杆来闹事了？孙马杆没来我们这闹事，只不过他把村长家的钱财和粮食都偷走了，村长被气晕了过去。现在全村人正满山的通缉孙马杆呢。真是狗改不了吃屎。孙马杆这种人做出这样的事情，燕北并没有觉得奇怪。接下来，燕北用买来的绳索和弓箭在家里一顿倒腾，最终在房间里面做了几个机关。只见燕北轻轻拉动绳索，数支箭矢射在了前方的地面上，这不由把秋娘吓了一跳。秋娘，这是我做的机关，我不在家的时候，如果有人来闹事欺负你们，你就拉动这绳子。当家的，你太厉害了。孙马杆此人心胸狭隘，做好防备总归没错的。就算是他不找我们麻烦，我们也有备无患。做完这些，燕北这才赶去发财叔家里。这个女人眼看活不成了，可不知道男人从哪弄来一味万能药，只吃了一口，女人的病就全好了。可你绝对想不到的是，这万能药竟然是半个白面馒头。要知道，在这个只能挖野菜充饥的大庸王朝，白面馒头就是救命的良药。可是有一户人家，不仅仅天天吃白面馒头，还有鸡腿夹。来，4位娘子，你们1人1个鸡腿。说着，便给秋娘4人1人加了一个。谢谢当家的，能嫁给当家的真是太幸福了。如今4个媳妇换上燕北刚买的衣服和首饰，吃着鸡腿，开心的不行。可就在这时，董春华却愣住了，随即便大哭了起来。春华，你怎么哭了？我没事，我没事，我从未想过我还能吃到白面馒头。董春华眼含泪水，这是真心实意的话，不怕被人耻笑。从小到大，他真的没有吃过白面馒头。跟着我们当家的，以后我们天天吃白面馒头。韩秋娘笑着安慰春华，一家5口气氛很是融洽。可此时此刻，村长家里却是气氛凝重，看着碗里面的白水野菜，一个个心情郁闷无比。此时，村长的儿子刘二柱生气地说道：“现在怎么办？所有的东西都被孙马杆那个混蛋偷走了。”是啊，父亲你也太糊涂了。那孙马杆是什么人？你不知道吗？还包庇他，
当初就应该听发财树的提议，把他赶出莽龙村。也难怪村长儿子和儿媳生气。要知道，被偷走的那可是刘家攒了好几年的积蓄，想着给孙子成婚用的。现在好了，什么都没有了。刘喜才也是憋屈。我也没想到孙马敢会恩将仇报，真后悔没有听吴发财的。可在这凝重的氛围中，忽然从外面传来燕北的声音：“村长在家吗？”原来燕北一家吃完饭后，便和秋娘两人来到了村长家。原本烦闷的刘二主更加不耐烦了。可当他看到燕北手里的东西时，却是两眼放光，立刻把燕北和秋娘迎进屋里来。原来燕北手里不是别的，正是那1斤猪肉、1袋面粉和1袋大米。这真是雪中送炭来啊！哎呀，这怎么好意思？来就来嘛，还带东西来？是啊，小北，你这是做什么？而此时，村长儿媳看着那猪肉，两眼也开始放光，因为他们已经许久没有吃到肉了，肉已经成了奢侈品。村长，这一次我一方面是来看您，另一方面有些事情想要麻烦您。是什么事情？你尽管说。我和秋娘他们现在住在孙马杆的家里面，也不是长久之计。我想要建一个烧砖厂，然后盖一个新的房子，所以请村长给我划出一块地。要知道，不管在哪个朝代，土地都是非常敏感，你不能说这块地没有人，那就是你的。尤其是这建造房屋的地，更是需要有证明。我以为是什么事情，这事情我做主了。莽龙村的你看上哪里了，你就建在哪里，到时候我给你发证明。刘喜才也是没有犹豫，直接同意了下来。多谢村长。这时燕北也松了一口气，事情如此顺利，他还真的有些感谢孙马杆。要不是孙马杆这一闹，自己还无法跟刘喜才开口。事情谈妥，燕北带着秋娘便离开了。从刘喜才的家中出来，秋娘默默望着燕北。大家都觉得当家的是书呆子，可谁知道我们当家的是很聪明、很懂人际交往的。明天我就在莽龙村开一个砖厂，等砖出来了，我们就开始动工。我给你建一个大大的房子，你不是一直嫌家里床小吗？这次搞一张大床，到时候我就不用打地铺了。当家的你坏话，当家的开一个砖厂要很多钱吧？我们有这么多钱吗？你可知道我们家现在有多少村钱？燕北笑着反问秋娘。上一次卖人参赚了30两，花了10两银子，家里只剩下20两银子。不，现在我们家有150两银子。我昨天又去卖了3株人参，挣了150两，买了点物资，还剩130两，算上家里的还有150两，所以足够让我们开砖厂和建房子了。而且日后这砖厂还会给我们盈利，稳赚不赔的。当家的你真是太厉害了，我都听你的。回到家中，秋娘便喊来春华他们。我要开设砖厂，先招募30个工人，一人1天1文钱，管中午和晚上2顿饭。秋娘，你去散布一下消息，如果有想做的，来我们家报名。你们以后就在家里负责做饭，如果再忙不过来，我让张婶过来帮忙，饭菜上不要吝啬，一定要让大家吃饱。当家的家里存的粮食也不多，这么多人也不够吃几天的。这个不用担心，我下午去山上打猎，看看能不能打到一些猎物，再不够就直接去县里采购。我们听当家的您的，这才是我的好媳妇。事情都交代清楚之后，燕北便直接来到后山，可两手空空，如何打猎呢？原来他昨天就在山里面设下陷阱，现在直接过去看看有没有收获。2个小时后，燕北就提着一个笼子从山上走了下来。哎，那不是燕北吗？他身上怎么还带着猎物？燕北不是读书人吗？怎么还会打猎啊？村民们见到燕北，只见他手里提着3只野兔，还有2只野鸡，一个个都露出吃惊的表情。3只野兔和2只野鸡，这已经是大丰收了。就是县里最有经验的猎人，一天也没有这么多的收获。我记得燕北进山才不到2个小时，他这是怎么抓到的？运气好吧？想想也是，燕北从成婚之后就变得怪异起来，也变得有钱。难道那韩秋娘是旺夫的命？看到燕北慢慢富裕起来，大家也开始对韩秋娘出现了改观。然而，就在燕北回到家门口时，竟然发现自己的家被村民围了起来。难道家里又出了什么事情？燕北急忙冲到家中，找到秋娘4人，看到他们没事也就放心了。原来这些都是报名的工人，来砖厂做工，一人1天1文钱，每天管2顿饭，这就是饭。燕北拍着自己打来的猎物，对于这些天天吃野菜的人来说，这野鸡野兔那就是山珍海味，没有人愿意拒绝这样的待遇。燕北，你说的是真的吗？我要报名，我也报名。顿时，燕北的话在人群中就像是扔了一颗炸弹，村民一个个来了精神。燕北，你可一定要选我，我们可是从小一起长大，我这个人其他的本事没有，就是能干活。立马就有人冲上来，不到片刻，燕北的家又被村民团团围了起来。燕北，我给我们家吴和吴海报名。张婶，没问题。燕北爽快无比的答应了张婶。吴和和吴海兄弟2人做事认真，必然是首选。吴和，从现在起，你就是我们砖厂建工小队的组长，有需要报名的到他这报名。燕北把事情推给了吴和，自己做起了甩手掌柜。随着燕北的话音落下，众人立即朝着吴和围了上去。燕北也松了一口气。北哥，那我呢？吴海看着燕北，对燕北没有选择自己，吴海有些难过。你别急，我有更重要的事交给你做。很快，吴和便选出了30个人，都是能干活的强壮年劳动力。随后，燕北就带着这30人来到了自己选好的地方。砖厂的图纸我已经画好了，我先给大家讲解一下，明天正式开工。
这个县有77个村子，却有76个闹计划，就连山匪饿了也只能啃树皮。可是这个莽农村不仅家家户户都吃席，村里的首富还盖了大房子。呸！又是一群穷光蛋，一点油水都没有。最近抓到的人怎么都这么穷？再这样下去，我们还得继续啃树皮。这刀疤脸并不是别人，正是附近有名的山匪蟒头山青龙寨的二当家钱莽。二当家，小的有个能搞钱的法子，就是不知道您敢不敢去。你是在羞辱老井吗？试问这里梁地界还有我钱莽不敢去的地方吗？那是当然，二当家乃是真英雄。我知道莽龙村有一个叫燕北的书生，他家就很有钱。说话的不是别人，正是失踪已久的孙马杆。因为加入山匪能过上吃喝不愁的日子，没想到还要啃树皮。要不是你燕北，如今自己能有如此的狼狈吗？这次就借助二当家的手打了你。莽农村一个穷乡僻壤的穷书生能有什么钱啊？二当家，你不知道这个燕北以前穷的裤衩都穿不起，可突然就变得有钱了。我怀疑他在山里面发现了宝物，如果我们能找到那个宝物，绝对可以大赚一笔。而且这燕北的媳妇可是一个出了名的美娇娘。孙马杆不遗余力地解说着，钱莽听着听着，两眼顿时泛起亮光，于是决定带上几个兄弟，今天就去抄了燕北的家。一行5人趁着夜色摸到了莽农村。这是什么？你们这个破村子怎么有这么豪华的房子？我也不知道，我走的时候还没有呢。看这么大房子，至少需要数百两银子。孙马杆这孙子果然没有骗自己。别发愣了，快带路！二当家这边来。孙马杆轻车熟路，带着钱莽一伙山匪来到了自己原来的家，也就是燕北现在居住的地方。二当家，那燕北就住在这里。兄弟们，待会跟我一起冲进去，记住了，全部留我口。问出宝物之后，男的直接嘎了，女的全部带走。几人悄悄地靠近房门，孙马杆从门缝中缓缓将手中的刀探入，紧跟着一点点地将门栓打开。可就在这时，燕北却听到了动静，缓缓睁开双眼，正好看到门缝中的刀。孙马杆他们怎么也没想到，原来燕北一直在地上打地铺，而且还睡在外屋。里屋是秋娘他们4人。下一刻，燕北直接站起身，眼神中透着一股寒芒。幸好我早有防备，今天不管是谁，都让你们有来无回。燕北悄悄地来到里屋。谁呀？是我，你不要出声。韩秋娘点点头。当家的，怎么了？有人在撬门。不要害怕，有我在。你现在过去，拿着机关的绳子，我让你拉的时候，你就拉绳子。好的，当家的。你们3人不要出声，家里来贼了，待会你们从窗户跳出去。素娥，你去找发财树他们，玉兰和春华，出去之后就大喊救命，喊来的人越多越好。那当家的你呢？我要留下来和他们周旋。燕北轻轻捏了一下春华的脸蛋。这小妮子也不枉费自己从孙马杆那里带来，关键时刻还是请为自己想。那太危险了。没事，听我的，一切按照计划行事，便可万无一失。随后，秋娘紧张地抓住绳索，春花3人则搬来凳子放到窗边，准备随时从窗户跳出去。燕北将匕首拿在手中，从里屋出来，看到门栓已经打开了一半。孙马杆，你快点！二当家，你别急，快了。孙马杆在努力撬门，而燕北则缓缓靠在房门边上，听到外面的声音。燕北知道孙马杆还带了其他人，只听一声轻响，门栓终于打开。二当家，成了。孙马杆缓缓打开房门，这时忽然一个人影从房门一侧窜了出来。孙马杆还未反应，腰间就传来钻心的疼痛。燕北出手，匕首直接刺入了孙马杆的腰间，紧跟着燕北一把将他往外推了出去。孙马杆发出凄惨的叫声，捂着伤口不断的在地上打滚。钱莽也是面色大变，没想到自己虽然是偷袭，却被反嘎了1人。既然已经被发现了，那么就速战速决。钱莽抡起手中的刀就冲了进来。秋娘，快拉绳子！燕北边说边往房间退去。秋娘听到声音，立即拉动手中的绳子。忽然传来几声破空声，箭矢极快无比，但钱莽毕竟是练家子，一个闪身避开了所有的箭矢。不过钱莽身后的一个小弟就没有那么幸运，3根箭矢全部命中，当场毙命。看着自己接连损失2个人，钱莽眼神中的嘎意越发的浓烈起来。孙马杆说你是一个秀才，现在看来你小子不是一个安分的读书人。你是什么人？青龙山二当家钱莽，原来是山匪。紧接着，燕北再次喊了一句：“你们快走！”救命啊！救命啊！山匪来了！春花3人从窗户跳出去，直接扯开嗓子大喊救命。而此时，钱莽面色更加凝重了，因为他知道一旦惊动了村子里面的人，他们这3人恐怕凶多吉少。现在就宰了你！钱莽抡起大刀就朝着燕北劈砍下去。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燕北左手抬起，甩出一把面纸，精准无误地撒在了钱莽的脸上。钱莽顿时两眼一黑。可恶，一个秀才还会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以前哪个读书人见到自己不是吓得屁滚尿流，今日怎么遇到了另类？可他不知道的是，燕北可不是什么单纯的秀才，他可是现
现代人穿越过来的。就在钱莽闭眼的刹那，燕北一步冲了上去，直接刺入了二当家的胸膛。跟着钱莽过来的几个人直接傻眼了，剩余的2个山匪被吓得瑟瑟发抖，连打3人。这面前的人哪里是什么读书人，简直是恶魔好不好？俩人想也不想，直接转身就跑。但就在这时，吴发财他们已经赶到，尤其是吴和吴海2兄弟更是第一个冲了上来。很快，2名山匪便被五花大绑了起来。当家的，你没事吧？秋娘从房间中出来，看到地上的血人，面色顿时煞白。我没事。这时，吴发财也从外面冲进来，看到了房间中的喜人，惊叹燕北的手段，恐怕就是自己也无法做到。孙马杆，村长好心帮你，你不仅偷他钱财，还带山匪来偷袭北哥，你有这个下场也是咎由自取。很快，孙马杆便没了动静。燕北，你知道他们的来历吗？他们说是青龙山的山匪，这个人叫做钱莽。钱莽，青龙山的2当家。吴发财更震惊了。钱莽可是一个练家子，从今以后，谁还敢说燕北是个文弱书生？北哥，你现在可是嘎匪英雄啊！这个钱莽乃可是恶名在外，在吕梁地界没少做过坏事，官府一直在缉拿此人，但就是抓不到。没想到今日居然被北哥给嘎了。就当大家在称赞燕北的时候，也有人发出了胆怯的声音：燕北，你嘎了青龙寨的2当家，那岂不是彻底得罪了青龙寨？万一青龙寨的人报复我们怎么办？你是第一天认识山匪吗？不管你得罪不得罪，他们会对你心慈手软吗？吴发财毕竟是当过军人，骨子里面透着一股狠劲，一句话瞬间震慑众人。众人听着吴发财的话，都不敢吱声了。这时村长终于赶了过来，这是怎么回事？村长，孙马杆带着青龙寨的人想要嘎了我，最后被我反嘎了。做得好，我莽龙村的人就应该有这样的骨气，抓到山匪，官府是给赏钱的。明天就把这些喜人，还有那2名山匪送到吕梁县府衙领赏钱。村长，明天我跟你们一起去。每打一个山匪，就要消耗掉半斤羊肉。为了剿灭整个土匪窝，男人直接盘下了全县最大的羊肉店。北哥，这个钱真好赚，5个土匪，府衙就给了50两银子，一个土匪10两银子呢。这只是小钱，你们想不想跟我去发财？我带你们去端了青龙寨，这样肯定能赚不少。北哥，我们都听你的，你想要剿匪，我们肯定冲在最前面。可是我们就这几个人，也打不过整个青龙寨呀。这个不用担心，我自有妙招。没一会了，燕北带着他们竟然来到了沙雕羊肉店。北哥，剿匪不应该是买武器吗？我们来羊肉店做什么？青龙寨有几十号人呢，我们这几个人肯定打不过，所以只能智取，而这羊肉就是取胜的关键。如果把这批羊肉提前下了药，而又恰巧被土匪劫了，那不可以轻松解决掉所有土匪了。一个土匪一顿能吃半斤羊肉，青龙寨的土匪最多不会超过200人，也就100斤羊肉，差不多一只肥羊就能灭了整个青龙寨。看来也不用盘店。老板，给我来100斤羊肉，要最好的那种。回到莽龙村，燕北直接来到发财叔家里。既然要剿匪，首先要了解一下山匪的情况，而发财叔当过兵，是我们村最了解山匪的人。发财叔，你可知道青龙寨的情况？青龙寨是莽龙山的一个山匪寨子，里面有70多号人，为首的是一个大当家，和这个2当家钱莽是结拜兄弟，其他的我就不知道了。燕北，你问这些做什么？我嘎了钱莽，青龙寨必然不会善罢甘休，到时候很有可能会连累整个莽龙村，所以我决定主动出击。吴发财震惊地看着燕北，万万没想到燕北居然想要主动出击，他们和青龙寨之间的差距可以说是隔着一道鸿沟。燕北，你可想好了，那可是青龙寨，我们才几个人，就是我们整个莽龙村一起去，也未必是对手，所以我们只能智取。我算了一下，我们有3个优点。什么优点？第一，青龙寨还不知道钱莽被我们嘎了，这给了我们充足的准备时间，我们有时间上的优势。第二，我们熟悉青龙寨，但是青龙寨不熟悉我们，所谓敌明我暗，我们在信息上有优势。第三，青龙寨一定想不到我们会主动出击，此为关键。我等可以乘其不备，只要我们准备充足，我相信我们必定能剿灭青龙寨。燕北，你是已经有详细的计划了吗？当然，我已经有了万全的计划，你们3个跟我来。随后，燕北带着吴和3人进山了。这次我们只采天蓝蘑菇，就是这种。这种蘑菇不是有剧毒吗？一颗就能毒死1头牛，我们采这个毒蘑菇做什么？你笨呀，毒蘑菇肯定是下毒用的。北哥，这是要给山匪下毒吗？你猜的不错，就是给山匪下毒。可是我们怎么给山匪下毒呢？这个不用担心，到时候那些山匪会自愿吃下有毒的食物，你们尽管采摘。毒蘑菇因为没有人敢吃，到了傍晚的时候，3人就已经采摘了一个大箩筐。这些应该够了，我们回家。一行4人回到家中，燕北打来1桶水，将天蓝蘑菇和羊肉抛在一起，这羊肉就变成有毒的羊肉。你们说，如果青龙寨的人吃了这羊肉会如何？那他们肯定会毒发身亡，不过这样会不会太残忍了？青龙寨的那些山匪拦路打劫、烧嘎抢掠，嘎在他们手中的人无数，所以不管怎么对付他们，都不需要有心理负担。为了确保万无一失，还需要准备武器。燕北又来到村里的老木匠家。王大爷，可否帮我做几样东西？随后，燕北拿出了早已准备好的图纸。王大爷只看了一眼，
就看出了一些端倪。你这是弓弩吗？老夫平生第一次见到制作如此精妙的弓弩。没错，正是打猎用的弓弩，给我打造10把。没问题，这个必须您亲自做，而且不能被人知道。你放心，我肯定不会让第3个人知道。燕北严肃起来，这弩箭讲究的就是精细，所以必须有经验的木匠来做。王大爷也爽快答应了下来。3日之后，10把连弩终于做好了。燕北将早就准备好的箭矢装入连弩之中，燕北瞄准的大树，紧跟着发射弩箭，却直接射在了前面的墙上。在20-30米之内，诸葛连弩完全可以瞬间击毙敌人，只是准头还差了些，需要多练习练习。之后，燕北找到了吴发财。发财叔，我做了一件好东西，你以前当过兵，给我看看如何？这是什么东西？这是我制作的一个连弩，取名燕北弩，可以快速的连续发射箭矢，你试试威力如何？燕北恬不知耻的将诸葛连弩占为己有。不过这个世界没有诸葛亮，自己说诸葛连弩，也没有人会相信。吴发财拿起连弩，细细的端详，随后按照燕北介绍的方式开始操作。嗖！很快，一支箭矢破空的声音响起，所有的箭矢射入面前10米开外的树干上。好东西啊！吴发财震惊了，他是当过兵，所以体验一次便知道了这连弩的不一般。正常射程应该在50米左右，但50米嘎伤力不足，20-30米内如果精准的话，可以瞬间击毙敌人。吴发财看着手中的连弩，顿时有些爱不释手。有了这个连弩，再加上我们的计划，发财叔觉得我们拿下青龙寨有几成把握？8成，至少8成。那接下来我们便开始熟悉连弩，我们不求每一次都命中，只要命中率提升就行了。3天之后，我们便出发去青龙寨。随后大家便拿起连弩，认真练了起来。这个男人得了一种怪病，一天必须吃掉10只老鼠，不然就会疯疯癫癫，直至暴毙而亡。而整个山寨竟然有100个这样的男人，这可不是他们愿意吃，而是不吃老鼠就会被活活饿死。因为这片区域实在抢不到食物了，大树都被啃秃了皮。可就在这时，100斤上好的羊肉刚好来到了山匪打劫的地方。吃了10年老鼠的山匪，隔着5里地就闻到了肉香味。大哥，我怎么闻到了肉香味？邢大狗蹭的站起身，朝着燕北过来的方向看去。我靠，那是满满了一车肉啊！兄弟们，好家伙，来货了！这个要是能抢回去，足够让寨子里面的兄弟们好好吃一顿了。我们是青龙寨的3当家，把你们身上所有值钱的东西都留下来，不然老子今天就活劈了你们。青龙寨的山匪是几位英雄，可否行行好？我们是去金川县提亲的，如果把东西都给你们，恐怕就娶不上媳妇了。你娶媳妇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大不了老子替你把媳妇娶了。少废话，赶紧把东西给老子放下。好汉，东西我们不要了，给你们，我们走。燕北带着吴海和田二王，按照事先的计划，开始慢慢的后退，同时将自己身上的30文钱也扔在地上。燕北盯着邢大狗，只要邢大狗敢动手，自己就发送信号，让吴发财他们出手。不过，随着双方一点点地拉开距离，并没有发生什么意外。下一刻，3人转身便逃。跑出去一段距离，见到邢大狗他们没有追来，3人才停下。太刺激了，我还以为要被嘎了。看来我们的计划成功了。邢大狗带着几名山匪，拉着一车羊肉回青龙寨，燕北他们则是悄悄地跟在后面。这是肉，3当家，你这一次收获不小啊！兄弟们都已经好久没开荤了。是啊，寨子里面的老鼠都被我们给吃光了，现在看到老鼠我就想吐。一个个山匪看向那羊肉，都不由得咽了咽口水。兄弟们，通知下去，今天3当家了，请大家伙吃羊肉，给大家开开荤。随即众人欢呼起来。而此时燕北他们6人正躲在一个巨石后面，默默地观察着这帮山匪。欢呼吧，这就是你们最后的晚餐了。很快，青龙寨里面飘起一股羊汤的香味，100斤羊肉被分到5口大锅中，全部炖了起来。时间一点点过去，青龙寨的山匪一个个端起碗，看着鲜美的羊汤，大家哈喇子都流出来了。有的人开始等得不耐烦了，但是大当家的还没出来，没人敢先吃，不然少不了一顿打。就在此时，只看到了一个身材魁梧的壮汉从青龙寨的议事厅走了出来。大当家，大家立即行礼。大当家的点了点头，来到邢大狗身旁。老三，你做的不错。谢谢大当家太爱。你们这几天可有看到老二？没有，可能2当家又去金川县了吧？这个老二越来越没有规矩了。大当家埋怨了一句，殊不知他们口中的2当家已经被燕北赶了，还送去官府领了赏钱。大当家，羊肉已经熟了。听到羊肉熟了，众人是立即聚集过来。开整！随着大当家的一声令下，山匪们立刻大快朵颐了起来。他们吃上了。大家将手中的连弩都检查一遍，冲进去之后，不管有没有洗，全部给我补刀，绝不能出现什么漏网之鱼。明白。很快，一大锅羊肉被大家吃得干干净净，甚至那羊汤都没有浪费。大家真的是太久没有吃肉了。这羊口真肥，终于吃了一顿正常的肉了。但是下一秒，邢大狗却皱起眉头，
怎么回事啊？突然喘不上气了，不对，这肉有毒。紧跟着山寨中一片哀嚎，没过多久，一个个就瘫倒在地上了。燕北他们看准时机，立刻冲进来，看着地上挣扎的山匪，燕北毫不犹豫，直接抹了一刀。他们都是山匪，绝不能留情。我们现在是两军交战，对敌人的仁慈就是对自己的残忍。此时可不能有任何的圣母心。燕北他可不是什么圣人，也不是什么正人君子，只要是敌人，他可不管对方是不是能反抗，杀了再说。反派喜于话多，正派喜于圣母。燕北说的没错，大家不要心软。有了燕北和吴发财的话，众人再也没有迟疑，一个个就地鸡血。半个小时，青龙寨被燕北他们扫荡了一遍，确认了没有隐患，大家才放松下来。吴海，你和田二旺立即去联系吕梁县府衙，就说我们剿灭了青龙寨，让他们过来验收。好，两人也没耽误，立即朝府衙奔去。我们先把这些人都抬到一边，等府衙过来验收，也防止有漏网之鱼。2个时辰之后，吴海带着一队衙役回来了，看到地上躺着的山匪，衙役们都傻眼了。此时，班头走上前来，仔细看了看，青龙寨大当家陈同，还有3当家邢大狗都在这了。班头，我已经检查完了，青龙寨813人全都被洗了。能嘎前往，能灭掉青龙寨，这样的人必须解掉。我叫曹松，吕梁县府衙的班头，你们的功劳我会如实上报。等我们核对好了，就给你发上钱。那就劳烦大人了。随后，衙役们开始收拾战场。一个80岁的痴汉，虽然一穷二白，可全村的少女都抢着要嫁给他。女方不仅要倒贴彩礼钱，超过18岁的还不要。嫁过去的少女却开心的不行，只因在大雍王朝，男女比例1比10，女子如果超过18岁还未嫁出去，全家可是要被充军的。然而不幸的是，这个老痴汉结婚当天就挂了。后来秋娘被官府安排成婚，就嫁给了燕北。如今1个月过去了，秋娘打算回娘家看看，因此燕北拿着剿灭山匪领到的500两银子，买了一车的粮食和生活用品。可是当他们出现在村头时，却震惊了全村人。哎，那不是韩家的扫把星吗？怎么回来了？还有曾素文，听说他们都嫁给了一个人，难道是一起被休了？还真的是，看来是被人给休了。你看那大包小包的，一定是如此。赶紧去告诉他嫂子，这下可有好戏看了。这村民似乎不怎么友好啊。对不起，相公。没有什么对不起的，你不用管他们，我们又没有吃他们家的饭。相公，再往前就是我的家了。燕北赶着驴车，很快就来到了秋娘的家。娘，我回来了。然而，当正式见到秋娘，顿时露出惶恐的神情。秋娘和素娥被官府安排成婚，已经1个月过去了，不见俩人回来，大家都觉得俩人已经嫁出去。但是此时看到俩人回来，正是顿时犹如5雷轰顶。你怎么回来了？难道你们没有成婚？哎呦，这可怎么办？难道老天爷真的要亡我们不成？正是见到女儿，并没有想到是女儿回门，而是以为她没有嫁出去，直接叫苦了起来。娘，我们已经嫁人了，这位便是我们的相公，莽龙村的燕北。就在丈母娘要带燕北进家门时，一个尖锐的声音突然响起：你们站住，谁让你们进去的？女子立刻冲到燕北他们面前，站在院子门口拦住燕北，大有一夫当关，万夫莫开的气势。嫂子，你这是干什么？哎呦，不敢当不敢当，姑奶奶，你是我嫂子好不好啊？你们不是跟着官府走了吗？怎么又回来了？难道你们非要脱休我们不成啊？嫂子，你怎么可以这样说？那我怎么说啊？你们姐妹2人要是嫁不出去，我们所有人都要被牵连，抄家灭门，我都快要死了，你让我怎么说？大嫂言语犀利，秋娘和素娥俩人完全不是对手。就在此时，秋娘的大哥韩宝山走上前，想要拦住自己媳妇。够了，这么多人看着，你非要让大家看笑话吗？笑话？让大家看笑话，总比在那里等死强吧？我嫁给你们韩家任劳任怨，最后我还要被送去抵税贡，你说我欠你们韩家的吗？你们2人已经被官府带走成婚，不是我们韩家的人，别想进韩家的门。大嫂盯着秋娘和素娥俩人，今日似乎是要来一个鱼洗网破。就在这时，秋娘的母亲终于插上话了：他们2人已经嫁人了，今日是回来看我们的，他们相公就是他。这个时候，众人才看向一旁的燕北。你确定是带着他们来看我们的吗？而不是把他们2人送回来的？我可告诉你们，他们2人既然嫁出去了，那么都跟我们没有任何的关系了。当然不是，秋娘和素娥很好，而且我告诉你们，秋娘不是什么克夫的人，而是旺夫。我们成婚之后，我做什么事情都顺顺利利，1个月下来都赚了几百两银子了，家里也盖了大房子。嫂子，我们没有骗你，今日就是来看你们的，我们还带来了礼物。这时，众人都看到了一旁的平板车，上面不仅有大米、面粉、猪肉，还有布匹和一些生活用品。
哎呦，这么多东西啊，这得多少钱？至少得要3贯钱。不可能，你们看那布匹，准是好料子，单一个布匹就价值10贯钱了。再看看这平板车，我们整个下河村都没有一辆。听着周围人的议论，大嫂看了看礼物，一时也不知道该说什么。你看看，小妹是来看我们的，误会人家了吧？兄弟，快进来，快进来，让你看笑话了。没事，大家都是一家人。随后，大家一起进了院子。在得知秋娘嫁出去之后，大嫂态度和刚刚截然相反，完全就是把燕北当成了座上宾。安北兄弟，你想要吃什么？嫂子现在去给你做。大嫂勤快的让燕北觉得这个女人有精神分裂。这时大哥也看不下去了，轻咳一声：“你咳嗽什么？这是我们韩家姑爷，姑爷有出息，我们应该高兴。对了，我们还给你们带了礼物。秋娘，把我们带来的东西都拿出来。这全部是在吕梁县买的，都是一些粮食，还有布匹，给你们做一身新衣服。怎么买这么多东西啊？这些东西应该花不少钱，这要是攒起来，过日子该多好。也没多少钱，也就100两银子。”正在喝水的大哥听到100两，手里的茶碗直接掉在了地上，其他人也吃惊的不行。那些东西以前吃了县里，也只是远远地看一眼，更别说能买回来了。那是发财了呀！以后谁还敢说秋娘是客夫？这银子都是相公挣的，所以你们不需要替我们担心。安北，你说我们现在是一家人了，那你以后能不能带一带你大哥？嫂子不求你大哥能挣几百两银子，就是几贯钱，嫂子也都满足了。你说这些做什么？秋娘第一天回门，你就让人家带着挣钱？可以啊，大嫂，日后有机会我一定带着大哥。下午，燕北便和素娥去了程家，秋娘则留在了家中。等到燕北和素娥离开，正是和大嫂立即围了上来。娘，大嫂，你们这是有什么事情吗？孩子，有话我就直说了，你们同房了吗？还没有，我和素娥都没。你们都成婚1个月了，还没有同房，怎么回事啊？如果说一个不同房，可能是自己女儿的问题，可是素娥也没有同房，难道是姑爷不行？你告诉我，是不是燕北有问题？娘，你胡说什么？没有，那就是你们2个的问题。也不是，我们刚成婚的时候，房子四面漏风，家徒四壁，所以没有同房。现在正在盖新房，等事情都忙完了，应该就同房了吧？我告诉你，有的时候你也主动一点，只要女人主动起来，没有几个男人可以坐怀不乱的。不要觉得害羞，这是为了你好，早点生娃，我和你爹都可以给你带孩子。2个时辰后，燕北和素娥回来，看到老丈人和大哥正围着平板车在研究，毕竟这是相当于劳斯莱斯幻影级别的存在。我觉得车子应该宽一些的好，没必要，这样会显得笨重，推动起来就费力了。太窄的话，岂不是很容易陷入泥潭之中啊？果然，男人的乐趣就是车子，平板车也是车。在娘家待了一整天，傍晚，燕北3人准备回去。爹娘、大哥大嫂，我们回去了。秋娘，别忘了叮嘱你的事。哎呀，知道了。你大嫂叮嘱你干啥了？没什么，相公，我们快走吧。而此时，燕北想不到的是，他的家里已经被村民们围得水泄不通了。男人第一次去丈母娘家，就被丈母娘单独喊到了卧室。男人祈祷着不要发生什么不可描述的事，可没想到丈母娘开口的第一句话就让男人当场石化。姑爷，你那方面是不是不行？丈母娘这是什么意思啊？我该怎么回答？回答不行，可是我明明行啊。回答行吧，会不会显得我有别的目的？溜了。原来男人娶了4个老婆，却还是处男之身。丈母娘急得不行，不得已，她给女儿出了一个绝招。当天晚上，燕北就被4个媳妇绑起来，扔在了炕上。相公，我们结婚都1个月了，如今新房也建好了，你想好了没？违背妇女意愿可是犯法的哦。这你都知道，可是你们4个人，我吃不消啊。没事，我们一个个来，到你不行为止。第2天，直到中午，燕北才被外面的吵闹声惊醒。是谁啊？一大早吵什么吵？相公，现在都中午了。是吗？外面什么情况？我们出去看看。燕北，我们都知道了，你带着发财叔他们灭了青龙寨，给了每个人100两银子。是有这个事情？怎么了？如此好的事，为何不带我们？孟小娟埋怨燕北，只因孟家在莽龙村也是有头有脸的存在，而且家中也有男子，找他们的话，他们也可以拿到100两银子。然而燕北却没有找他们。当时我不知道事情会那么顺利，如果遇到危险，我无法保证大家安全，所以没有通知大家。哼，我们孟家对你摆好了，你把我们冬天接济你的野菜还给我们。小娟，你不要生气，你们接济燕北的野菜，我们会还的。你谁啊？我跟燕北说话呢，你给我闭嘴！你这个克夫的女人！孟小娟，要生气了。
她是我燕北的媳妇。那又如何？我还是王秀才的媳妇呢。燕北，你不要以为你灭了青龙寨就了不起。我告诉你，我马上就要和王秀才成亲了。王秀才今年就要考举人，到时候我就是举人娘子。有病，孟叔，他像疯狗一样的咬人是他的错，但是你把他放出来咬人就是你的错了。燕北看向了孟大虎，孟家原本就看不起燕北，现在既然还羞辱他，燕北也不打算再忍了。燕北，你敢骂我？够了，丢人现眼，给我回去！现在的燕北在莽农村的威望已经高出了村长，此时不能得罪他。燕北，对不起啊，是我没有教育好小娟，你大人不计小人过，你这个当哥哥的就不要计较了。他给玉兰道歉，我便不追究了。燕北，你不要太过分了。是你出言不逊在先，难道不应该道歉吗？如果王秀才知道他要迎娶的媳妇是一个泼辣的女人，你觉得王秀才会如何？此时，孟小娟终于感受到了危机感。我必须有一个大家闺秀的名声，不然嫁不到王秀才家里，那就是亏大了。玉兰，对不起。孟小娟道完歉，满脸愤怒的转身离开了。玉兰，你不用担心，没事了。诸位，青龙寨的事有很多的不稳定因素，所以我没有让大家跟着去。但是大家放心，以后有的是挣钱的机会，我燕北一定会找你们的。北哥，君子一言，驷马难追呀。这可都是廉价的劳动力，我还指望着大家发财呢。怎么说也要好好的开发一下大家的潜力。一顿劝说之后，众人渐渐散去。这边刚赶走孟小娟，没想到另一个女人也惦记上燕北了。你说什么？青龙寨被灭了？是的，金川县府衙的人亲口告诉我的。手下的人也是一脸不可置信。可是府衙不至于跟他们说谎。在1个月前，吕梁县和金川县联合剿匪失败，便派人联系他们梨花寨，想要三方合作。事情都说好了，梨花寨协助府衙灭掉青龙寨，青龙寨的所有东西归梨花寨所有。可是如今冷梨花再派人去府衙，却被告知青龙寨已经灭了。这怎么可能？你是不是听错了？没有听错，我还再三确认了。寨主，难道是上面派人下来剿灭了青龙寨？上面派人下来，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我打听了，好像是吕梁县那边独自剿灭的青龙寨。不可能，金川县和吕梁县联合都没有办法区一个吕梁县，怎么可能单枪匹马剿灭青龙寨？你怎么不说是几个村民剿灭了青龙寨？寨主，我觉得这事情太诡异了。不管如何，青龙寨这颗毒瘤算是清除了，也算是百姓的福分。梨花寨虽然也是吕梁地界的山寨，但是从不为非作歹，甚至梨花寨还保护了周围的村庄，所以金川县和吕梁县才想着和梨花寨合作，灭了青龙寨。寨主，你真的相信吕梁县能独自灭了青龙寨？是不是真的？我们去看看就知道了。次日，阳光明媚，冷梨花带着2个属下来到了吕梁县，一路打听下来，还真是几个村民灭了青龙寨，而带头的人正是燕北。冷梨花还是不敢相信，于是直接来到了莽农村。可当冷梨花看到这豪华的房子时，直接震惊了。这穷乡僻壤居然还有如此大的房子，我们去看看。于是冷梨花3人朝着燕北他们的房子走去。有人在吗？我们是过路的，过来讨口水喝。没一会儿，秋娘拿着3瓶娃哈哈走出来。这房子真气派，是你们家的吗？这是我相公亲自设计的。那应该花了不少钱吧？没有多少钱，都是乡里乡亲帮忙，前后后也就是花了20两银子。什么20多两银子？你这话也太夸张了。你说200两银子还有些可信，你说20两，还不如说这房子盖起来没花钱呢。你说的没错，我相公建造了一个砖厂，这青砖灰瓦都是我们莽农村自己烧制的，确实没有花钱。冷梨花3人瞬间哑口无言，这小小的莽农村居然还有自己的砖厂，就是吕梁县也没有砖厂，这还是村子吗？就在这时，2个身影缓缓向这边走来，拿着弓弩和猎物。嫂子，北哥在吗？在的，相公，发财叔来找你了。发财叔，你们来了。冷梨花3人也看向了来人，就在看向发财叔的刹那，他粉眉微微皱起。吴发财在见到冷梨花的时候，也是吃了一惊。姑娘，你看起来怎么这么眼熟？你是？我们只是路过的，看到这边大房子，过来讨口水喝。冷梨花率先开口，没让吴发财继续说下去。吴和，发财叔，你们怎么来了？这是我们打的猎物，按照约定给你送来的。原来从青龙寨回来之后，燕北把连弩收了回来，但是吴发财借走了2只连弩，准备进山打猎。按照事先约定，如果打到3只以上的猎物，就给燕北送1只，算是使用连弩的报酬。毕竟这连弩也是有使用寿命的。今日运气不错，打到了4只。好，那这只兔子我收下了。燕北也不客气，直接收下了兔子。吴发财和吴和带着剩余的猎物便离开了。没一会，冷梨花3人也起身离开。从燕北家出来，吴发财便让吴和一个人带着猎物先回去，自己则进入村外的树林。而此时，冷梨花已在树林中等着吴发财了。千金营吴发财见过大小姐。男人陪媳妇逛街时偷看美女，可是媳妇发现后，不仅没生气，反而要主动邀请美女嫁给男人做小妾。可你绝对想不到的是，
美女居然还同意了，但是他爹却不干。原来他爹正要把女儿卖到青楼去换点零花钱，可眼看价格就快谈拢了，却突然冒出个程咬金来，以为燕北是来搅局的。我们不是搅局的，我出钱买下你女儿给我相公做小妾。燕北一脸惊奇，可旁边的罗妈妈却不干了。什么？你不是来砸场子吧？我刚刚出了4贯钱，他都快同意了的。素娥，算了，我们不是那种趁火打劫的人。相公，她是我表妹，小时候还读过书的，不能就这样看着她落入虎口。哦，没想到这个表妹和素娥一样都有隐藏属性。素娥的隐藏属性是让我扶摇出门。对，我女儿是读过书的，4书5经、琴棋书画无一不精通。罗妈妈也盯着沈银平，没想到这穷乡僻壤的地方居然还有人读书。不过读那么多书有什么用？然而燕北却已经察觉到银平的琴棋书画已经让眼前这个罗妈妈来了兴趣。古往今来，哪一个花魁不是精通琴棋书画？10贯钱，我出10贯钱来买它。一时间几人都愣住了。没想到我这个外甥女居然会出10贯钱，莫非素嫁给了什么有钱人？可是莽农村和我的村子一样啊，能有什么有钱人？我看你是存心捣乱的吧？罗妈妈眼中闪烁出一丝寒芒，自己眼看就要拿下了，谁知道从哪里冒出来一个搅局的。人家姑娘长得好看，又知书识字，你出4贯钱，这不是坑人吗？我们出10贯钱。小子，我劝你识趣点，敢在这里闹事，让你横着出去。这时，罗妈妈身后的4名壮汉向前走来，显然是想大打出手。光天化日，你们难道还能当街行凶不成？实不相瞒，在下是一名秀才，你们应该很清楚，在大雍皇朝，无辜殴打秀才是要杖责和充当劳役的。哼，你还是秀才？沈其山，这不会是你找来的托，想要跟老娘玩仙人跳是吧？哎呀，素娥，我求求你们了，你们就不要在这里胡闹了。姨父，你怎么这样说？不管什么事，你不应该卖女儿啊。这跟你们有什么关系？我卖儿卖女我乐意，我女儿都没有意见，你们在这里废什么话？沈其山愤怒的看着燕北和素娥两人，今天谁要是胡闹，把事情给办砸了，他就要跟谁拼命。银平低下头，不敢说话，显然已经默认了这件事情。怎么能说是胡闹呢？你既然选择卖女儿，卖给谁不是卖？难道他的钱是钱，我的钱就不是钱了？你用的会烫手吗？面对沈其山的态度，燕北也没有再客气。沈其山听完燕北的话，情绪缓和不少，觉得燕北说的确实是有道理。谁的钱不是钱？你有钱吗？当然有。沈其山，你什么意思？你难道想要戏弄老娘不成？此时的中年女人脸上带着愤怒，这好不容易看到不错的苗子，竟然要被抢走了。小子，老娘今日就把话放在这里，这个小妮子我买定了，谁要是跟我抢，后果我可不敢保证。是吗？这是10贯钱，你拿去，给我带走了。好。此时钱到手了，沈其山也不管会不会得罪罗妈妈。银平啊，从今以后你就跟着你表姐他们一起生活吧，我就先走了。知道了，以后你就跟着我们，相公他人很好的。此时银平也回过神来，跟着燕北和表姐，总归是好过去青楼的。沈其山眼看钱已到手，快速的离开了。中年女人咬着牙，狠狠地盯着燕北。燕北这横插一杠，等同是断他财路。小子，你今天洗定了，把他们3人拿下。说话之间，4个壮汉气势汹汹来到燕北面前。可就在下一刻，3个衙役走了过来。燕北兄弟，你怎么在这？从青龙寨的事情结束，燕北就成了府衙的名媛。曹松更是一直想要和燕北好好得结交一下，奈何燕北不住在吕梁县，却没想到今日遇到了曹班头，好久不见。我比你年长一些，托个大，你叫我曹大哥就可以了。曹大哥，那我就不客气了。此时罗妈妈面色阴沉了下来，本想着好好的教训一下燕北，万没想到燕北竟然和曹松认识，看着关系也不错。曹松也很快察觉到了事情不对劲，发生什么事情了？他们想要教训我。这不是罗妈妈吗？燕北是我朋友，今日如果有什么不妥的地方，我曹松替他赔个不是如何？罗妈妈心中已经怒骂了燕北18代，居然叫来衙役，衙役他可得罪不起，此时也只能露出笑脸。没有，我们只是跟这位公子开个玩笑，我们还有事，就先走了。随后带着人直接离开，离开之前还偷偷的瞥了一眼燕北。哼，这笔账算是记下了。燕北兄弟，你们和罗妈妈之间有什么矛盾吗？这位是我表妹，罗妈妈就是来买她的，可能是因为我搅了她的局。这罗妈妈虽然不是什么大人物，但在吕梁县也有些手段，你当心点。我明白，他燕北也不是什么小白，很清楚得罪这样的人很容易给自己带来麻烦。不过既然已经出手了，就没有什么好后悔的。告别曹班头之后，4人赶着平板车回家。可是路程刚走了一半，燕北就发现了不对劲。后面隐隐约约有几个人在跟踪。素娥，你和银平先走，回到莽龙村找吴和他们过来接我。程素娥愣了愣，不明白燕北的意思。相公，这些东西我们3人能带回去，没必要劳烦吴和他们了。素娥还以为燕北是担心他们无法把买的东西带回去，大不了他们中途多休息一下，晚点回到莽龙村就是了。你听我说，我们被跟踪了。
什么被跟踪了？应该是那个罗妈妈的人，所以你们先回去，我留下来和他们周旋。你们让吴和他们过来帮忙。燕北没有隐瞒，素娥和银萍顿时被吓得小脸煞白。相公，那你怎么办？你们3人离开了，我一个人就可以放心和他们周旋了，完全可以等到吴和他们过来。况且我还有连弩，谁吃谁还不一定呢。身边如果有素娥和银萍在，燕北为了保护他们3人，必然会处处受制，甚至3人会成为对方威胁自己的把柄。所以让素娥和银萍离开，反而是最好的选择。素娥也很快明白过来，他们在燕北身边只会妨碍他。相公，你注意安全，我们去找吴和。素娥和银萍3人快速离开，燕北则留下来，赶着平板车继续往前走。而此时，跟踪的人终于要按耐不住，准备要下手了。家里来了2个女土匪，他们不抢银子，只抢男人，而且强迫男人每天都要和他们一起蒸桑拿。男人的5个媳妇不仅不反对，还主动帮忙准备毛巾和热水。原来这2个女土匪正是梨花寨的大当家冷梨花和小青，他们被2当家的背叛，如今身中剧毒。在得知燕北懂得解毒之法后，就直接来到了他家里。今天就到这里，再泡3天药浴，应该就能痊愈了。这次要谢谢你了。你们是怎么弄成这样的？梨花寨里出现了叛乱，当我和发财叔赶回去的时候，中了埋伏，没想到2当家竟然勾结黑虎寨，我们寡不敌众，幸好发财叔借了你的弓弩，不然我们几个人就回不来了。后来我们和发财叔分头突围，他们在刀上有毒，我和寨主都中毒了。原本和发财叔说好在莽龙村回合的，也不知道他回来了没有。要是多点人手，我们一定能拿下这群叛徒。梨花满脸不忿，同时也很担心发财叔的情况。能回来就好，你们先喝点娃哈哈 AD 钙奶补补身子，我去看看发财叔回来了没。走在路上，燕北也是心情复杂。这次在回来的路上，虽然嘎了罗妈妈派来跟踪的人，但是还是跑了2个人，他们肯定不会就此罢手的，还得尽快发展自己的势力。这个时代还没有纸，下一步把造纸厂建好，赚钱了才能组建自己的势力。北哥，你这是去哪里？我去你家。发财叔回来了吗？吴和，不好了，你父亲回来了，浑身是伤，张婶让你赶紧过去。听到吴发财受伤，3人立即朝发财叔家中跑去。刚到发财叔家里，就听到了张婶的哭声。你这个没良心的，我不让你去，你非要去，现在好了，弄得一身伤。燕北走进来，看到吴发财躺在床上，面色微微苍白，身上还有几处伤痕，所幸伤势不大，也没有中毒。我没事，都是一些皮外伤，休息一段时间便好了。二王，你们去我家找秋娘拿几瓶金疮药回来。发财叔，你的事情我都知道了。冷梨花还在我家养伤呢，她虽然中了毒，但是伤势不重，再过3天就好了。什么？她在你家？那太好了。燕北，你也知道我之前当过兵，我以前是千军营的副统领，千军营则是镇北侯冷气级的亲卫军。燕北虽然知道吴发财当过兵，可没想到既然还是副统领，一个侯爷的亲卫军副统领，官职恐怕比知县要大。你说的那个冷姑娘，就是镇北侯冷气级的女儿冷梨花。 5年前，侯爷坐镇雁门关，抵御党项人南下，奈何朝中奸臣谗言，加上吕梁地界匪患猖獗，导致大军粮草半路被劫持。侯爷在粮草断绝的情况之下，久战不敌雁门关失守。雁门关失守，侯爷被问罪，革去官职流放，镇北侯府从此没落。大小姐从镇北侯府出来创立了梨花镇，想要给侯爷报仇，荡平吕梁地界的匪寇。原来如此，冷姑娘巾帼不让须眉。当年侯爷对我有救命之恩，可惜我一直没能报答。幸好冷小姐她没事，如果她出现什么意外，我就更没脸见侯爷了。发财叔，你好好养伤，冷姑娘就先交给我。转眼间3天过去了，冷梨花的伤势也恢复得七七八八。现在你身体也恢复了，冷姑娘准备什么时候离开？燕北也没有拐弯抹角，直觉告诉他，这个女人如果一直在莽农村，很有可能会招来麻烦，所以还是让这个女人赶紧离开的好。燕公子，这是要赶我走？算是吧。你梨花寨在吕梁地界是很多山寨的眼中钉、肉中刺，一旦你在莽农村的消息传出去，我们可就无法安生了。燕北说出自己的担忧，他不是圣人，只是一个普通人，在这个社会，要先保证自己的生命安全，然后才能保证别人的生命安全。我们也不连累你，会尽快离开的。冷梨花笑了笑，表示自己也能理解。可就在这时，县里药铺的掌柜的突然来了。燕公子，你摊上大事，什么意思？燕北不明白，自己这安安分分的，怎么会摊上大事？昨日我在烟花下得到一个消息，说罗妈妈找到了黑虎寨，想要让黑虎寨出面教训你。又是黑虎寨，这个罗妈妈也是阴魂不散。燕北面色阴沉下来，这可真的是躲也躲不掉。本以为让冷梨花离开莽农村，他们就可以独善其身，没想到这罗妈妈居然和黑虎寨还有关系。燕公子，您是否得罪过罗妈妈？这黑虎寨要是出手的话，恐怕整个莽农村都会跟着遭殃了。相公，对不起，都是因为我现在就去找这个罗妈妈赔罪。你不要去，你既然嫁给我，我当然会保护你。我还没有到让女人冲在我前面的程度。燕公子，您还是和罗妈见一面，如果愿意的话，我可以从中调停。多谢了，此事让我想一下。不过您能过来送信，我燕北算是记住了。那好，有需要就来药铺找我，我就先回去了。送走掌柜的，房间中大家沉默下来，大家看着燕北，似乎在等候燕北的决定。冷梨花也是平静的看着，她现在好奇燕北会做出什么决定。半晌，燕北终于开口了。
冷姑娘，我们可否做一笔买卖啊？要，燕公子不赶我走了。冷梨花顿时傲娇起来，似乎对燕北刚刚让自己离开的事情很是生气。说让人走的是你，现在要合作的也是你，自己这个梨花寨的寨主，难道没有脾气吗？冷寨主，此一时彼一时嘛。哼，说吧，让我听一听你有什么好主意。我们一起剿灭黑虎寨，你出人，我出弓弩，我也可以发动全村的人一起去剿匪。什么？随着燕北的话音落下，房间中的众女纷纷露出震惊的表情。剿灭黑虎寨，韩秋娘等人彻底傻眼。听闻这黑虎寨可是比青龙寨要厉害许多。冷梨花听完燕北的话，也是诧异的看着燕北，半晌后才开口：燕公子，你可知道黑虎寨有多厉害吗？他们可不是青龙寨，黑虎寨能轻易的灭了我梨花寨，他们的实力不可小觑。冷梨花决定先给燕北说一下黑虎寨的情况。此时在冷梨花的眼中，燕北的话就是不知者无畏，在完全没有了解黑虎寨的情况之下，才敢说出这样的话。如果知道了黑虎寨的实力，燕北想来必然不会说出这样异想天开的话。剿灭黑虎寨，在我看来是不可能的，至少需要数倍黑虎寨的实力才可以去剿灭。可是你现在似乎没有人，而且就算是和我合作，我的梨花寨现在四分五裂，能聚集过来的人也没有几个。我们这些人去剿灭黑虎寨，不是自投罗网吗？面对冷梨花的话，燕北也没有生气，反而更自信了。黑虎寨在我看来不过是插标卖首、土鸡瓦狗之辈罢了，只要我燕北愿意，抬手之间便可让其灰飞烟灭。好狂妄的话，就是自己父亲冷气急也不敢如此说。冷寨主，我只要你一句话，愿不愿意合作？那我们能得到什么？你们能报仇，还有一个响亮的名声。那你们呢？我们得到的势力，剿灭黑虎寨，名声是你们梨花寨的，但是缴获的钱财是我们的。好，那就合作。我已有一个计划，我跟你详细讲讲。女子仅仅写了一封情书，就让200个男人反目成仇，不仅连自己的老婆都不要了，还分成2伙人进行决斗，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原来燕北和冷梨花准备剿灭黑虎寨，一番招募之后，也仅仅凑足了20人。仅仅靠这20人，就算加上连弩，也很难攻下200人的山寨啊！这可如何是好？对了，这黑虎寨的200人，其中有100人是你们二当家孙伯古叛逃带过去的吧？有了，劳烦冷姑娘给那个孙伯古写一封书信。写信？为什么要给他写信？我们要利用孙伯古这枚棋子，你给他写一封书信，不过要让这封书信出现在黑虎寨寨主罗虎的面前，而不是到孙伯古手里。我懂了，孙伯古本就是梨花寨投靠过去的人，罗虎必然防备。有了这封书信，罗虎便会认定孙伯古投靠他是我们的计划。到时候黑虎寨内，孙伯古和罗虎必然内讧，一旦他们内讧，我们便有了机会。就是这样，这叫做鹬蚌相争，渔翁得利。然而冷梨花刚拿起笔，又犯难了。燕公子，这封信我要写什么？这个孙伯古是否喜欢你？冷梨花顿时愤怒地看着燕北，像是被踩了尾巴的大公鸡。看来是真的喜欢你，这封信就按照情书的方式写，提升可信度。他确实暗恋我，不过被我回绝了，好抚没落，父亲也不知道怎么样。我不想把时间浪费在爱情上。你这摆明了要专心搞事业啊！我终于是明白孙伯古为何背叛你了，应该是觉得自己付出了很多，但是你却始终在忽视他，所以他这是爱而不得，才背叛了你。燕北开始分析孙伯古背叛的缘由，冷梨花感觉要爆炸了。我们的目标是黑虎寨，你分析我和他的事情做什么？分析透彻了，才知道怎么写，你就写明日你们里应外合，剿灭黑虎寨，事成之后就用黑虎寨作为你们成婚的聘礼。你再写一写肉麻的话，这事就成了。成婚？燕北你疯了吧？就是一个计划，别当真。不过这信写的越肉麻越好，你发挥一下自己的想象力，这样更有说服力。冷梨花很不情愿地写了起来，不过很快信就写好了。下一步呢？下一步就是找个人把信送进去，让罗虎看到我们准备好连弩，在黑虎寨外面埋伏。冷梨花喊了一声小七，立刻就有一个人走了过来。你把这封书信送到黑虎寨，切记不要太明显，只需要让黑虎寨的人发现就好。随后，这个人就带着书信离开了。按照冷梨花的吩咐，小七很快进入了黑虎寨。这种野生的土匪，守卫一点都不严，只是耐心观察了一会，小七就找到进去的地方。赞族，你是什么人？我是新来的。新来的啊，梨花寨的吧？对，梨花寨的。孙伯古带着梨花寨不少人投奔他们黑虎寨，现在寨中有不少生面孔，巡逻的土匪也没多想。你们梨花寨的活动区域在寨子北面，你怎么来这里了？赶紧回去！小七急忙转身快步离开，不过离开之前，将那封情书下意识地掉落下来。看着小七逃离，巡逻的土匪想要叫住，可也已经来不及。看着地上掉落的情书，土匪将其捡起来。二当家亲戚，这难道是给二当家的信？随后，巡逻的土匪找到黑虎寨的二当家，说是梨花寨的人送来的书信。二当家的拿过书信，一脸的不解，明明就在隔壁，还送什么信？可是当他看完信件之后，脸色凝重了起来，立即通知大当家，这不是写给我的书信，是冷梨花那个臭女人写给孙伯古的情书。我们被冷梨花和孙伯古算计。很快，二当家和罗虎在大厅见面了。罗虎整理着自己的衣服，前一刻他还在享受罗妈送来的3个老婆，
突然就说什么有重要的事情，这让罗虎有些生气。然而当他看到二当家拿来的情书时，心情就更不好了。怪不得孙伯谷突然愿意投效我，原来是一出苦肉计啊！冷梨花、孙伯谷，你们为了吞下我黑虎寨，不惜毁掉你们自己的梨花寨，当真是下了血本。大哥现在该当如何？除掉孙伯谷和他的人。罗虎在吕梁地界立足，讲究的便是心狠手辣。既然孙伯谷有问题，不管是不是真的，都必须除掉。二当家立即去召集人马，而此时黑虎寨偏远处的一个大厅中，正坐着孙伯谷和梨花寨的众人。二当家，黑虎寨真的愿意接纳我们吗？我怎么感觉黑虎寨对我们不放心啊？大家一个个的看着孙伯谷，黑虎寨把他们安排在这里，摆明了就是对他们有防备。二当家，不好了！罗虎带着人过来了，他们都带着兵器，来者不善。话音刚刚落下，一支箭矢射到，直接射中了汇报的小弟，一声惨叫就倒在了地上。孙伯谷，今天就是你们的死期！罗虎，你这是什么意思？我们情心实意的来投靠，你要告我们？搞的就是你！你们想要过河拆桥？我们过河拆桥，你们的计划我们已经完全掌控了。你以为你和冷梨花之间的阴谋，我们会不知道吗？计划、阴谋，孙伯谷一脸的懵逼状态。自己和冷梨花之间有什么阴谋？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你们想要污蔑我？污蔑？这是冷梨花刚刚送给你的情书，不过送信的人有些不大聪明，被我们的人给发现了。哎，亲爱的，真肉麻！谁都知道你暗恋这冷梨花，还要再把黑虎寨当成聘礼，你泡妞可真舍得呀！孙伯谷拿来情书，还真的是冷梨花的笔记。自己是喜欢冷梨花，但是真的没有什么阴谋呀。黑虎寨的人也不管他是不是清白的，直接命令众人嘎了孙伯谷，两伙人瞬间交战在一起。真的打起来了？是的，双方已经打得不可开交了。没想到只是一封情书就能让黑虎寨内讧起来。燕北知道机会来了，等了2个半时辰，冷梨花和燕北带着众人直奔黑虎寨，两伙人已经死伤过半，哪还有什么力气反抗？一道道利箭射进众人，没一会，土匪们就被一网打尽，只有孙伯谷和几个土匪还活着。孙伯谷，你没有想到会有今日吧？当初如何背叛我，今日我便要如何讨回来。梨花，我错了，我真的错了，你就放过我一次吧。孙伯谷立刻不停地磕头，地上都被磕出裂缝。冷梨花眼神中透着厌恶，但凡是孙伯谷，此时能大喊一句要杀要剐，悉听尊便，冷梨花都能高看他几眼。现在这个样子，冷梨花觉得自己当初怎么就瞎了眼，招揽了一个怂包。燕北，你说我们应该怎么处置他？嘎不嘎都一样领赏钱，况且我说什么，我一个外人，你们梨花寨的事情我就不参与了。燕北可不愿意参与进去，这一次和冷梨花合作，已经是自己破例。不参与，你和我们梨花寨一起剿灭黑虎寨，你已经无法置身事外了。冷梨花露出坏坏的笑容，不管燕北如何，从今天起他就赖上燕北了。燕北顿感大事不妙，冷梨花笑着双手抱拳，拜见二当家。燕北，看你还挺聪明的，你以后就做我的二当家吧，给我当军士，我不会亏待你的。北哥，你成二当家了。去，我可不是什么二当家，谁爱当谁当。女子结婚洞房时，丈夫却被人乱箭射死了。可是女子看着刚刚被嘎的丈夫，不仅没流泪，还开心的大笑了起来，更是扬言要嫁给嘎她丈夫的男人。公子，我愿以身相许，请让我侍奉公子一辈子吧。看着这些女子，燕北有些无奈，这些都是被山匪掠夺上山的。为首的这女子便是压寨夫人周玉雅。看着这么多人，燕北心里是拒绝的。实不相瞒，在下家中已经有媳妇，而且还是5个。什么5个媳妇？那太好了，很多男子都不敢娶媳妇，因为多一个人就要多交一份人头税，还不如自己一人过得潇洒。可是公子竟有5个媳妇，如此看来，公子是良人。你这理解能力不对啊！我是让你知难而退的，不是让你觉得我是良人。北哥，人多热闹，你就都收了吧，嫂子肯定也不会反对的。是啊，你又不是不能挣钱，多一个不多，这些女子都收下也没问题。青砖厂已经开始生产了，到时候生意做起来，完全不用为钱发愁。公子，我家以前就是做生意的，我可以帮公子打理。你懂得做生意？嗯，以后生意做大了，是该有个自己人管理，先娶个懂生意的媳妇。那好吧，你就做我媳妇。燕北，那他们呢？你们几个也起来吧，以后你们几个就跟着他。燕北直接把这些人交给了周玉雅，他不可能把所有人都收下，人有的时候还是要量力而行的。随后，衙役接管了现场，燕北和冷梨花便离开了。燕北回到莽龙村之后，便加快造纸厂的建设进度。这天，燕北带着周玉雅来到造纸厂，厂内正干得热火朝天，纸张也是一张张的造出来。北哥，你看这纸张如何？不错，不错。这就是你造的纸张吗？是啊。这张纸比较厚，摸起来还是有一些粗糙感。这种纸如何用来写字？这纸可不是用来写字的，这是桐油纸，有一定的硬度，主要用在门窗上的那种才是用来写字的。
这张纸细腻光滑，洁白无瑕，比市面上的那些写字的纸张还要好。燕北拿出来的2张纸都让周玉雅无比的吃惊，这个小小的莽农村居然能制造出来如此特殊的纸张。你说这2种纸能卖出去吗？大户人家和达官老爷的宅院多，这桐油纸他们肯定喜欢。这写字的纸可以卖给文人墨客。封窗的纸张，我打算1斤按照20两出售。这个写字的纸张1斤卖30两银子。这些纸张可以说是奢侈品，卖这个价格也不算高。月雅，你觉得去哪里卖合适？去广安郡、吕梁县和金川县太小了，大户人家和文人墨客比较少，所以必须在大的城市出售。看来是该去一趟广安郡了。你去广安郡做什么？冷梨花，你怎么来了？难道你忘记了当初我们的约定？什么约定？真是贵人多忘事，当初说好我们梨花寨要名，你要赏金。哦，原来是这个事，我还以为你贪了呢。滚！一共多少钱？1800两银子。那还不少。燕北看着一箱箱银子，这钱真是好赚。以后自己手头紧，可以去打劫这些山匪。本姑娘说话算数，1分钱也没有贪。那没啥事情，你就走吧。你，我要回镇北侯府了，朝廷已经让我父亲官复原职。恭喜，你能回去做侯府大小姐了。这有什么好恭喜的？难道猜不出这背后的原因吗？我猜猜看，难道是要打仗吗？没错，朝廷得到消息，党项人已经开始集结大军，准备南下。每一次打仗，大英皇朝便是一场腥风血雨，尤其是这里梁地界，更是乱作一团。我相信侯爷一定能击溃敌人。我真要走了，本来打算解散梨花寨，但是大家都舍不得，所以我决定把梨花寨交给你。从今以后，梨花寨就是你的了。行，没问题，这梨花寨我收了。这么爽快，这有些不符合你的人设呀。你都要走了，身为朋友，我给你解除后顾之忧。燕北虽然没有说出自己的打算，但是冷梨花很清楚，燕北答应的如此爽快，必然是有自己的目的。不过燕北既然没说，自己也不多问。晚上回到家中，秋娘几人都好奇地看着2个大箱子。相公，这箱子里面是什么？这是我剿灭黑虎寨得到的赏金，1800两。哇，这么多！明天再分给吴和田二王他们一些，剩下的钱我准备拿出一部分，在广安郡开设一个商铺，专门出售我们自己制作的东西。有自己的商铺确实会方便许多。其次，我决定创立莽农卫。吕梁地界不太平，我们在广安郡做生意，必然会经常往来，需要自己的护卫来保护我们的货物安全。这便是为何答应冷梨花的原因，把梨花寨的人直接变成莽农卫。相公考虑的非常周到，做生意确实是需要护卫。如果周家当初有自己的护卫，货物也不会被土匪抢劫，导致家族损失惨重。小雅，不要伤心。几个媳妇安慰一番后，燕北便拉着6个媳妇来到卧室。以下内容仅限 VIP 观看。发财叔，张婶，这是给你家的100两银子。张婶笑得已经合不拢嘴，100两银子，张婶做梦都没想到，他们家也能有100两银子。自从吴和和吴海2人跟着燕北，他们家就一直挣钱。吴发财，我想要应聘你做教头，不知道你愿不愿意？1个月我给你1两银子，如何？教头，你小子要做什么？我要创立莽农卫。巴拉巴拉巴拉。原来如此，你小子想的就是周到。可是我一个瘸腿的，如何能做教头？为什么不可以？您可是身经百战，您当过兵，你只要把自己的经验传授给他们就好了。攻打黑虎寨的时候，我看了梨花寨那些人都不错，但就是缺少一个系统性的训练，都是野路子。如果能把他们训练出来，相信一定会有意想不到的收获。既然如此，我答应了。在听完燕北的讲述，吴发财内心也燃起了火焰，把莽农卫交给发财叔，燕北非常放心，于是决定明天就去广安郡开设店铺。男人每次带女子约会，既不去酒楼，也不去小树林，而是故意选在破旧的阁楼上。这可不是阁楼隔音效果好，而是阁楼下面就是女子家的作坊，100多名工人同时纺布的嘈杂声，刚好可以巧妙地掩盖楼上一切声响，这样他们就不会被别人发现了。等到2人精疲力竭之后，他们也不能离开，只能透过地板的缝隙仔细观察下面每个工人。等到所有工人都下班后，2人才下来。这个时候，女人都会夸他胆大心细，可她绝对想不到的是，这一切都是男人的阴谋。久而久之，女人家作坊中织布的每一个步骤，每一个工艺都被男子记下来了。父亲，苏家织布的独门手艺，我都全部记录清楚了。现在我们家织出来的布，不比苏家的差。是时候该守望了。这次趁苏老头病重，一举吞并苏家产业，这样我们就是江南最大的纺织家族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原来，在燕北带着几个媳妇来到广安郡后，便住到了酒楼里。周玉雅则去看望他舅舅，也就是上面说的苏家。可是等他来到舅舅家之后，发现苏家已经大变了。王伯伯、云妮妹妹，这到底是怎么了？周小姐，
前一段时间，老爷突然一病不起，导致生意都被何家抢走了。怎么会这样？苏家的布匹可是远近闻名，怎么会被抢走？何家已经做出最新的布匹，无论材质、颜色、质量，都和我们苏家的一模一样，关键是价格还便宜20%。何家怎么可以如此无耻？当初何家落难时，还是舅舅出手帮忙的，何家不是还来提亲了吗？何家提亲，那只是为了麻痹父亲。何英这个混蛋，一直欺骗我，还从我这里偷走了苏家织布的独门手艺，所以他们才能制作出和我们一样的布料。何家真是太无耻了，不过你也不用太担心，舅舅会想办法的。现在我周家也是刚落难，不然还可以帮助一把。表姐，你们家情况我也听说了，你现在有什么打算？周玉雅将自己的事情原原本本的说给苏云念。什么？你已经嫁人了？此人如何？是否值得托付？他人很不错，还是一个秀才，对经商很感兴趣。这次来广安郡是想收购一个店铺，以后在这边做生意。那正好，我们刚好要出售一批店铺，用来回笼资金，明天可以一起去看看。次日，燕北便带着几个媳妇去寻找合适的商铺。哎，听说了吗？苏家要出售他们在清水街的商铺了，那可是好地方啊。是啊，现在已经挂牌子，何家的人也过去了，看着势头，这一次何家是要把苏家彻底的从广安城除名。商场如战场，只能说苏家倒霉。这个商铺你们可以考虑一下，清水街位于广安城繁华的地方，从商铺出来便是四通八达的街道，非常适合做生意。周玉雅也想着肥水不流外人田，如果燕北能买下来，总比好过落到别人的手中。确实是不错的地方，而且这商铺看上去也不小。何英，你们来做什么？我们苏家不欢迎你。云念，话不能这么说，这商铺是你们苏家的，但是这清水街可不是，而且你们苏家商铺都要卖出去了，我过来看看，难道不行吗？何英一脸得意的表情，他最想看到的就是苏家这种苦苦挣扎的样子。你痴心妄想，我们的商铺卖给谁也不会卖给你。哼，是吗？除了我何家，在广安城内还有谁能出得起价格？而且你们就算是卖给了其他人，我一样也能从其他人的手中买到你们苏家的东西，我势在必得。苏云念根本就不是何英的对手，三言两语被何英说得哑口无言，不知道该如何反驳。你无耻！不过你如果答应做我的小妾，我或许可以给你们苏家提一些价格，让你们多赚点钱。你妄想！就在此时，苏云念身后突然传来咳嗽的声音，来人是苏北都苏老爷。我还以为是谁在我苏家商铺门口如此肆无忌惮，原来是何贤侄。你父亲何庆没有来？我父亲正在和城内的几家布匹商家商谈合作的事情，这等小事情便让我过来了。不知道苏伯伯要多少钱出售这商铺？3000两银子。3000两银子，这个价格可不是小数目。是啊，这个商铺虽然位置不错，但是3000两银子，我总感觉有些不值得。周围的人开始议论纷纷，周玉雅沉思了起来。她觉得这3000两并不贵，但是现在何家在广安城内如日中天，谁也不愿意得罪何家，这里面不单单是价格的问题。苏伯伯，我觉得3000两太贵了，我看还是降一点。那不知道贤侄的意思，应该多少钱才合适啊？500两银子，多1两都不值。什么？你痴心妄想！何英，你这个无耻之徒，500两银子你怎么不去抢？我只是给一个建议，如果你们不愿意就算了。何英也不着急，他笃定苏家坚持不了多长时间。可就在他得意时，人群中突然传来一个声音：3000两我买了。你谁啊？你又是谁啊？我是广安城何家公子何英，识相的你给我。很抱歉，我不认识你。你，本公子再问一句，你是谁？很抱歉，我没想过跟你有什么关系，所以也没必要告诉你我的身份。你可知道得罪我的下场？不知道，我也不想知道。我出价3000两银子，你要是想要买就继续加价，如果不愿意的话，赶紧离开，不要在这里妨碍我跟苏家谈生意。好，你有种，你等着。我非常有种，所以你不要惹我，不然你会很惨的。随后，何英带着自己的人离开，本以为今天可以顺利的拿下苏家的商铺，可没想到居然半路蹦出个程咬金来。让人查一下这个人到底是谁，同时让府衙的人过来，把他先关起来，让他知道得罪我的下场。何家在5年前出了一个举人，现在在广安城府衙做主簿，这也是何英如此肆无忌惮的原因。燕北，3000两拿出来吧，这店铺是你的了。我现在没有3000两。你没钱？是现在没钱，不过你得等我5天，5天之后我就能赚到3000两，到时候再来付你的钱。
一个普通的木牌，却吓得男人瞬间尿了裤子。就连平时高高在上的县尉，也是连滚带爬的跑到牢房，当场跪在了囚犯跟前，直呼这都是一场误会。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原来被燕北戏耍之后，何英咽不下这口气，于是就动用他叔叔的关系，派出衙役前去查封燕北的店铺。官爷，我们正经做生意，从来没有坑害任何人。你跟我解释没用，有人到府衙揭发你们，说你们这里售卖假冒伪劣产品，存在欺诈行为，我们是过来核实的。没想到这广安城内居然还有如此货色，自己以前怎么就没有发现呢？那请问官爷，此事你想要如何了解？周玉雅也是明白的，这摆明了就是来找事的。这就要看你们几个人的态度了。看着班头那越来越肆无忌惮的样子，秋娘他们脸上逐渐出现惶恐。就在这时，燕北从外面回来了。敢问官爷来我店铺是有事情吗？你是谁呀？在下燕北吕梁县的秀才。哟呵，原来还是一个秀才，不过也没用，有人举报你们商铺有缺斤短两、坑害消费者的事情。可我们今日才购买这商铺，还没有营业，何来缺斤短两？不用在这里跟我狡辩，总之今日我说有你就有。班头站起身，直接拿出了自己的身份。周围看热闹的人纷纷倒吸冷气。俗话说得好，阎王好惹，小鬼难缠。要是惹怒了这些衙役，他们天天来闹事，就倒霉了。你说有就有，难道广安城没有律法？律法？好好好，你居然想要知道我广安城的律法，那么今日我便让你知道一下。带走，到了府衙就知道什么是律法了。班头直接命人把燕北抓起来，这一幕可吓到秋娘他们了。去了府衙至少要脱一层皮，而且一旦被带到了府衙，那想要出来可就难了。官爷，此事我们认罚，还请官爷给一个明示。周玉雅说的已经非常明确，你想要多少钱，你尽管说出来，我就给你多少钱。今日他想把这事情在这里就解决了。没想到你这小娘子倒是懂事。玉雅，我们做的事合法合规，我就跟他们走一趟，倒要看看他们能把我怎么样。我看你是不见棺材不掉泪，带走。就这样，燕北被带走了，几个媳妇着急的不行。秋娘，你们在这里等候，我去找舅舅过来。苏家虽然没落了，但毕竟在广安城也是有头有脸的。周玉雅相信自己舅舅一定有办法让燕北出来。小子，现在我就告诉你什么叫做律法。班头说话之间便拿起了沙威棒，这招屡试不爽，也不用多打，几棍子下去，再硬的骨头也会服软。难道你们想要滥用权力？我们这是秉公办事。是吗？是何家让你们来找我的麻烦的吧？如果在商铺中我拿出钱，那么我就真的坐实了欺骗行径，并且还贿赂衙役，到时候你们便有了理由查封商铺。哟呵，你很聪明，但是你得罪了何家，广安城内没有你立足的地方了。你是自己直接承认呢，还是受了皮肉之苦之后再承认呢？两个我都不选择。如此的话，你就怨不得我们了。两个衙役走了上来，准备对燕北用刑。就在这时，燕北快速地从自己的怀中拿出了一个木牌。且慢，何家最大的是主簿，不知道这枚令牌比主簿大不大？什么令牌？难道燕北还有什么身份和来历？看着样子也不像是有来历的人。可当他看清令牌之后，却吓得直接尿了裤子。什么？镇北侯府？在见到令牌上面的字，班头直接喊了出来，顿时感觉到这令牌有些烫手。以前这枚令牌是一个废木头，但是他们都知道，镇北侯冷气级官复原职，镇北侯府重新崛起了。你大人，您是镇北侯府的人？你说呢？这班头不敢再造次，扑通一声直接跪在了燕北面前。是小人有眼不识泰山，请大人见谅。这枚令牌正是冷梨花离开之前送给燕北的，在吕梁地界有这枚令牌可以横着走了。很快，这个消息就传到了县尉耳中，他立马连滚带爬的赶到牢房。大人，都是误会，都是误会。这个县尉话还没说完，直接扑通一声也跪在了燕北面前。在下广安县县尉鲁达，都是手下人不开眼，冲撞了大人，还请大人恕罪。鲁大人来得很及时啊，时间不早也不晚，那我可以走了吗？当然可以，大人您慢走。县尉擦拭着额头上的汗珠，他岂敢再阻拦燕北，心中不断的怒骂何家到底招惹了一个什么样的存在。今日的事情我可以既往不咎，但是我希望今后鲁县尉能多多关照一下。一定一定。燕北看向县尉，没有再追究什么。所谓强龙不压地头蛇，一时爽只会给自己带来隐患。镇北侯府的令牌也不是万能的，不如卖个人情。江湖可不是打打杀杀，而是人情世故。从衙门出来，刚好遇到苏北都和周玉雅等人。燕北简单讲述了事情的经过。没想到你居然和镇北侯府有关系，我倒是小觑了你。原来是冷姐姐的令牌，燕北，等下次见了她，我们得好好感谢一下。下次见了是要感谢他，我们现在先回去吧。另一边，在何通得知鲁县尉放了燕北之后，非常气愤，火急火燎的来找县尉。鲁县尉不是说好教训一下那个燕北吗？你怎么把他放了？何通，你还有脸来？你差点害死我了。鲁县尉，你这是什么意思？
你可知道那个燕北是什么来历吗？什么来历？我不是跟你说了，就是一个吕梁县的穷秀才。他是镇北侯府的人，身上带着镇北侯府的令牌，幸亏老子没有动手，不然你现在看到的就是我的尸体了。何通顿时傻眼了，完全愣在原地。这个燕北怎么可能是镇北侯府的人？自己的侄子可不是这样告诉他的。如果是镇北侯府的人，那么自己这个主簿岂不是做到头了？这位大人他最后怎么说？人家看不上我们这些小鱼小虾，直接亮出身份便走了。不过你还是去告诉一下你们何家的人，让他们不要再招惹燕北，要是出什么事情，你我的前途就都没有了。何通重重地点了点头，便匆忙离开了府衙。二叔您来了。何英见到何通的刹那，立即带着笑容迎了上去。有这个二叔，何家才在广安城内如此的肆无忌惮。等到何英走到自己面前，何通抬手就是一巴掌。二叔，你什么你可知道，差点害死我了。男人刚从牢房中出来，诬陷他的人就踹开了男人家的大门，可这并不是来找茬，而是直接跪在门口求原谅，并且邀请男人喝花酒，还找来了全城最有名的花魁作陪。燕公子，都是小弟的错，昨天不该难为燕公子。好说好说，这个燕北还真好骗，请他喝花酒，就以为我真是要跟你道歉。等我父亲联系好青龙寨二当家，再来收拾你。何公子，你终于来了。今天2位花魁都到了，2位公子快去入座。燕公子，百合楼和凤鸣阁每个月都有活动，让全城最有名的花魁前来献艺。这个月刚好就是今天。原来如此，这花魁比较特殊，不喜欢金银玉帛，喜欢诗词歌赋。如果能在这方面博得美人欢心，便能私下约见了。说到这里，何英有些失落。早知道这逛青楼还需要文采，自己就多读书了。感谢诸位来我百合楼。今日特意邀请明凤阁的花魁献舞，还是和往常一样，谁能博得花魁芳心，就要各凭本事了。每一次邀请花魁过来，那可都是赚得盆满钵满，请花魁来站台，这不就跟请明星一样吗？在众人的欢呼声中，终于走了出来。花魁面带薄纱，那绝美容颜若隐若现，让无数人想入非非。思思见过诸位公子，楚楚见过诸位公子。白花阁可真得下血本，听闻柳思思至今还是完璧之身，还从未有人让柳思思心动。真的假的？当然是真的。我听闻有人拿出1万两银子，柳思思却一点都没动摇。这位柳思思当真是难得美人。今日楚楚给诸位献艺，还请诸位多多捧场。燕兄或许不知道，这柳思思的舞技在广安城内数一数二，而宁楚楚的琴技更是一绝。可不是，听着宁楚楚的琴音，看着柳思思的舞蹈，就算是死了也此生无憾了。而且关于宁楚楚，还有一个凄惨的故事。她原来是个富家千金，却偏偏爱上了一个穷酸秀才。然而她的父母不仅不反对，还倾尽一切支持。秀才也不负众望，首次科考便中了状元。就在所有人都认为他将成为状元夫人时，秀才却已偷偷迎娶了宰相的女儿。宁楚楚气不过，只身一人前往长安向秀才讨要说法。然而他前脚刚走，父母就被人抄家流放了，自己更是被秀才亲手卖到了这明凤阁。这也太凄惨了，痴情女遇到负心汉，自己还被卖到这种地方。兄台无需理会这些事情，在我大雍皇朝，此等事情乃是常态罢了。过了一会，一段舞蹈落下，燕北仔细地观察柳思思，大家看的是容貌，燕北看的是呼吸，发现柳思思呼吸平稳，脸不红气不喘，这可不像是那些青楼中娇生惯养的花魁应该有的样子。柳思思绝对有隐藏属性。好，很好，当赏。很快，大家一个个的拿出了银子，放在酒楼伙计的托盘上。何英也不示弱，欣赏一段歌舞就直接送了100两。怪不得大家都喜欢去做明星，这挣钱就是快。伙计来到了燕北面前，燕北一愣，何英请自己吃饭，他身上自然没有银子，这恐怕是想要让自己出丑，不然何应该事先提醒他。这位公子，该你了。难道燕兄没有带银子？出门太过匆忙，确实是没有带银子。既然如此，不如我先借给燕兄如何？何英今天虽然是来道歉，但也打算敲打他一番。燕北却笑着摇摇头，直接站起身。这位公子不会是想要逃走吧？何英也以为燕北是要离开，立即起身准备拦住燕北，但是燕北却在大家的目光之下直接走到了台前。柳姑娘，在下有礼了。公子你好。来得匆忙，我确实是没有带银子。没有钱你来百合楼做什么？赶紧滚开，不要脏了人家柳姑娘的眼睛。让她在百合楼给我们端茶倒水伺候我们一晚上。没想到居然来了一个吃白食的。我虽然没有带银子，但是我有其他的东西。刚刚我听说柳姑娘喜欢诗词歌赋，那这样吧，
柳姑娘出题，我吟诗一首，看看能否抵这银子。公子您要作诗？这也实在是没有办法的事情。但凡是我身上带点钱，我也不至于作诗。既然公子想要作诗，那我便出题了。我叫柳思思，那公子就用这个柳字做一首诗词吧。燕北听完后退一步，露出沉思的表情，紧跟着再次后退一步。到底行不行啊？我看就是在故弄玄虚，浪费打假的时间。周围人看着燕北沉默不语，立即开始嘲讽起来。但就在这个时候，燕北忽然开口了：碧玉妆成一树高，万条垂下绿丝绦。不知细叶谁裁出？2月春风似剪刀。燕北想到了贺知章的《咏柳》，这首诗词可是脍炙人口。四周寂静下来，台上的柳思思明眸中闪过一抹震惊，没想到居然还真的做出来了，而且这诗词很不错。好诗词，当真是好诗词。今天晚上燕公子的钱我付了。多谢柳姑娘。何英看向燕北，眼神中有些失落。他没想到这个燕北居然还会作诗。在众人各自散去时，柳思思却突然拦住了燕北。燕公子请留步。柳姑娘有事情吗？燕公子的诗词我很喜欢，不知道燕公子可否赏脸前往明凤阁？这让在场的人都羡慕地看着燕北，一首诗词就成了柳思思的入幕之宾，简直是太幸运了。燕兄，既然柳姑娘邀请你，你就去吧，美人相邀，岂可推辞的道理？改日吧。既然如此，我改日等候公子。在场的其他人诧异地看着燕北，心说这燕北是不是有什么毛病，居然拒绝了柳思思的邀请？燕兄，您为何要拒绝柳思思？我怕去明凤阁时候再遇到没钱的处境。反正自己家中有那么多的美艳娇妻，而且刚娶了玉雅，自己何必去明凤阁？难道花钱的就是不一样吗？花钱又伤身体，看起来太不划算了。我还是回去找玉雅吧。男人抓起一把杂草，又拿起一片烂树皮，再加上其他佐料，默念一声妈咪妈咪哄，神奇的一幕出现了，树皮竟然变成了一张可以写字的白纸，而这成本不到1文钱的纸张，却能卖出20两银子的高价。虽然燕北赚得盆满钵满，但这也让何家更嫉妒他了。就连周边的山匪也把燕北当成了肥羊，暗中计划劫取燕北的货物。然而这一切，燕北已经提前得知了消息。原来就在刚刚，凤鸣阁的花魁柳思思深夜找到燕北，悄悄告知他何家正在暗中联系山匪，要一起除掉他。于是燕北也不再隐忍，让吴和立刻回莽农村，把自己的莽农卫带来。燕北则是直接来到镖局，但他不是要寻找镖局的保护，而是要聘请镖局去剿匪。因为燕北知道党项人南下，要开始打仗了，很多人都不敢出门做生意，所以这些镖师肯定也没了收入。而当燕北承诺剿匪的获利平分之后，广安镖局的少当家杨冲当场就同意了。随后，燕北更是通过鲁达找到广安郡的郡守田松，获得了府衙的支持。于是，在一切都准备就绪之后，燕北就带着100号人出发了。第一个要剿灭的山匪窝点就是黑崖寨。北哥，这天快要黑了，我们要走夜路吗？就走夜路，夜路才是最安全的，可以神不知鬼不觉。发财叔说的没错，我们继续出发。夜半3更，燕北他们终于来到了黑崖寨。月光下，隐约看到寨门口有几个酣睡的山匪。你打算如何攻打他们？发财叔，你带着1队人从寨门进攻，吸引他们的注意力，其余的人都跟我走，从山寨另一处悄悄地冲进去。燕北决定来一个声东击西，吴发财则带着徐虎杀了过去。什么人？兄弟，我们是黑虎寨。黑虎寨。就在几人还未反应过来时，吴发财便已经冲到了身前，双方混战在一起，顿时引起了寨中其他山匪的警惕。不到片刻，寨门打开，从里面冲出来几10号人。见到有山匪冲上来，吴发财立马带着大家撤离。但是冲出来的山匪可不会轻易的放过吴发财他们，大家睡得正香，你却过来捣乱，似乎一个个都有起床气。燕北在旁边见到气氛差不多了，带着众人绕了过去，很快便找到了一处破绽。燕兄莫非是来过黑崖寨？怎么知道黑崖寨的弱点？这是山匪的营寨，又不是军营，他们聚集在一起，只是为了打家劫舍，所以他们所在的山寨不可能铁桶一般，必然是破绽百出。原来如此，我们杀进去。杨冲一马当先冲了进去，因为吴发财吸引，所以此时的黑崖寨对于燕北他们来说就像是一座空寨子。瞬间黑崖寨被控制，燕北又让杨冲去援助吴发财，很快黑崖寨的人就全部被歼灭了。北哥，黑崖寨已经被我们控制了，接下来做什么？带回去请赏，里面有没有人认识何家的人？刚问过了，没有人认识。看来何家联系的不是这黑崖寨，那就去找下一个山寨。吴和杨冲，你们带着黑崖寨去官府领赏，我们继续下一个目标九龙寨。这一次燕北已经下定决心要清理掉广安郡所有山寨，没有了山匪，这样自己做生意才可以安全。九龙寨距离黑崖寨不远。北哥，这九龙寨和黑崖寨不一样，九龙寨的寨主十分小心，想要拿下九龙寨，
恐怕不是那么容易。那是因为他没有遇到我，等会就灭了他们。此时府衙之内，鲁达在见过吴河之后，满是震惊，于是直接向田松汇报了此事。没有我府衙官兵的帮助，只用广安镖局和自己人就能剿灭黑崖寨。这个燕北不简单。是啊，而且听来人说燕北还要继续剿灭其他的山寨，居然还想要剿灭其他的山寨。大人，您说这燕北是不是镇北侯府故意安排下来剿灭这些山匪的？虽说镇北侯对当年的兵败负主要责任，但要不是这些山匪在后方捣乱，也不会导致军饷无法抵达雁门关。燕北能歼灭官府都没有办法剿灭的黑崖寨，这真的不得不让人怀疑。此时田松也明白过来，立刻命令鲁达带人去协助燕北劫匪。此时我们广安府衙要大力协助，要让镇北侯府看到我们也在参与劫匪。是，大人。另一边，燕北已经带领众人来到九龙寨。徐虎，待会你带着几人冒充是黑崖寨的人，就说黑崖寨被官府攻打，特意来九龙寨请求支援。你是想要把人骗出来吗？没错，这就叫做引蛇出洞。这九龙寨看着易守难攻，所以我们要想办法让他们出来，其余的人在外面准备伏击。九龙寨的寨主可是出了名的狡猾，他怎么可能会轻易的上当？你们看看地图，黑崖寨是九龙寨的门户，如果黑崖寨没有了，官府便可长驱直入，九龙寨就会危险了。我相信九龙寨寨主应该明白这个道理。燕北说的没错，没有黑崖寨做屏障，九龙寨便是首当其冲，所以九龙寨必然会支援，这就是我们拿下九龙寨的关键。等到大家搞明白了作战计划，徐虎带着人来到寨子门口，费了一番口舌之后，九龙寨的寨主真的率领一帮人出来了。北哥，徐虎真的把九龙寨的人给带出来了。大家都准备作战。看着九龙寨的人逐渐进入伏击范围，燕北下达了命令，随即一道道箭矢飞射出来。山匪终究不是军队，被伏击之下，一个个惊慌失措，根本没法保持阵型。没一会，整个九龙寨的人就投降了。徐虎内心无比的激动，没想到冷梨花没做到的事情，今日燕北做到了。就在此时，吴和他们也回来了，鲁达也带着10几名衙役同时赶到。此时鲁达一脸的震惊，没想到居然还拿下了九龙寨。鲁县尉，你怎么来了？燕公子，剿匪也是我们官府的职责，我是来协助你们的。既然你带着人过来了，这九龙寨就交给你了，我还要去下一个山寨。经过亲眼所见，鲁达也认识到燕北的厉害之处，于是就听从了他的安排。这样的人他可不愿意招惹。半月时间过去，燕北利用梨花寨的人引蛇出洞，然后设置埋伏，每拿下一个山寨，就在那个山寨里面补充食物，以战养战。短短半个月就拿下了99个山寨。北哥，这半个月真是太刺激了，足足剿了99个山匪窝，同时我们也发财了，至少赚了10几万两。燕公子，你要是再剿灭山寨，我府衙大佬可就装不下了。这半个月，鲁达别的事情没做，就忙着把燕北抓到的山匪带到府衙。现在府衙的大牢已经人满为患，田松只能让个县把牢房腾出来。这应该是广安郡地界最后的山寨了。那就好，那我回去禀报大人，给您庆功。燕北在军事上面非常有能力，如果他辅佐镇北侯的话，必然能使大雍皇朝北境无恙。奈何他似乎没有这样的心思。每打一个山匪就能获得10两银子，而剿灭一个山寨更是能领到一个媳妇。就这样，男子仅靠这一技能，短短2个月哈，就从一个穷光蛋赚到了10万两银子，更是连娶了8个媳妇。接上集，在燕北剿灭广安郡附近的山匪后，府衙的奖赏就到了，整整20万两银子，看得燕北眼花缭乱。多谢田大人。燕公子别急，还有2个惊喜给你。哦，什么惊喜？你之前不是想要免去柳思思和宁楚楚的奴籍吗？现在我已经免了，以后他们就跟着燕公子了。多谢大人，多谢大人。不用谢我，你们想要感谢的话，就感谢燕公子，本官也算是履行了自己的承诺。多谢燕公子。都起来吧。田大人，还有一个惊喜是什么？带上来。合同，你身为广安府衙主簿，却私通山匪，想要谋财害命，如今证据确凿，明日斩首示众，阖家抄没家产，男子连同山匪送去做苦役，女子前去抵岁贡。大人饶命！大人饶命！我错了，我错了。合同这个时候才知道燕北的可怕，本以为可以轻易对付，没想到燕北将所有山寨全部剿灭，阖家做的事情自然也暴露了。到了傍晚，燕北才从府衙出来，柳思思和宁楚楚2人左右搀扶着燕北。此时他已经喝得醉醺醺的了。然而令燕北绝对想不到的是，他在莽农村的老家已经被另一波土匪抢占了。北哥，快醒醒！大事不好了！四郎山的山匪占领了我们莽农村，更是抢了我们的造砖厂和造纸厂，损失了几千两银子。什么？竟然抢了我的厂子？他们怎么跑到我的地盘上来的？可能是因为没有了黑虎寨的制约，所以外地的山匪开始来抢占这里的地盘。吕梁县境内的村庄都被他们抢过，前2天就抢到我们村了。大家都怎么样了？
发财叔第一时间带着大家撤离到了山林之中，现在村子里面已经没什么人了。人没事就好，幸好有发财叔在。吴河，带上蟒龙卫，现在就打回去。等到夜幕降临，燕北带着众人来到蟒龙村，可是村口却是空荡荡的。不对呀，村口怎么没有人把守了？肯定在村子里面，他们没有在村口安排人，是为了给村民造成一个他们离开的假象。村民如果信以为真，回到村子里面，就等于是自投罗网了。我想他们应该在我家蟒龙村内，就我家最豪华，他们一定会在我家。六哥，我们真的是来对了，如此好的房子，这家一定很有钱。一个蟒龙村的村民居然还有这么豪华的房子，也不枉费我们翻山越岭过来，这一次一定要多抢一些。可就在此时，忽然从外面传来一声惨叫，房间中的众人纷纷冲出来，却看到一大帮的人将院子团团围住，来人正是燕北几人。此时众人正手持弩箭对准他们，而门口的守卫已经倒在了地上。什么人？我们可是四郎寨的，敢问兄弟们是混哪个山寨的？然而回复他的却是一道利箭。随后徐虎等人立刻冲了上去，不到5分钟哈，四郎寨的人全部都被控制起来了。你们到底是什么人？我们就是蟒龙村的人。蟒龙村的人，兄弟你不愿意告诉我身份，也不至于如此玩笑。一个小村庄能出你们这么厉害的人吗？今日我尤达认栽了，这蟒龙村是你们的了。来蟒龙村为非作歹，还住我家里，害得我损失几千两银子，你觉得我会让你活着离开吗？你敢嘎我，我可告诉你，我们是四郎寨的人，你要是嘎了我，今后在吕梁地界就不要混了，我大哥也绝对不会饶了你们的。山寨我都不知道端了几个了，现在就嘎了你们，以后再找你们四郎寨算账。这一次燕北是真的生气了，到处剿匪的人，最后却被土匪占了自己的村子，家被搞得乱七八糟，说出去都是耻辱哈。随后，燕北带着徐虎、杨林等人直接来到四郎山，山寨的位置非常刁钻，占据了有利地形，易守难攻，而且还有瞭望塔和箭塔，就像是一个小型的防御工事了，确实是有点本事。北哥，我们现在怎么办？命人把尤达的尸体扔过去，引蛇出洞，出来几个就给我嘎几个，直到他们不敢从山寨出来。于是徐虎和吴河俩人抬着一个袋子，便来到四郎寨面前。站住！你们是什么人？我们是吕梁县的人，给你们四郎寨送来一些礼物。将几个麻袋扔在地上，两人转身快速离开。如此反常的举动，让四郎寨戒备的山匪都愣了一下。现在送礼物都正新奇的嘛。随后出来2个山贼，打开麻袋，却被直接吓得摔倒在上，里面竟然是他们6当家。不到片刻，四郎寨便出来一大帮的人。当看到尤达已死时，大当家黄普彦眼神中爆发出嘎意。居然有人敢嘎我的人，还敢把人送过来，这是明晃晃的挑衅我四郎寨。老三，给我追上去，抓住他们！于是四郎寨3当家卞良带着10几人出发了，而燕北这边，众人正躲在树丛中，手里拿着弓弩，就等着人来送人头。果然，没一会儿哈，四郎寨的人便走了过来。可就在下一秒，无数箭矢从道路两侧的树林中飞射出来，杀了卞良一个猝不及防。仅只用5分钟，10几个山匪都倒在了地上。燕北命人把为首的3当家送回去。于是徐虎和吴河两人抬着一个麻袋，又来到四郎寨。什么人？我们是吕梁县的人，刚刚送礼的时候忘记了一些，现在给你们补上。徐虎说完，将袋子扔下，便和吴河快速离开了。大当家，不好了，3当家被人嘎了。他们人呢？看样子三哥是被他们埋伏了，给我追，一定要抓到他们！老4、老5，你们分别带一队人，立即追上去。你们切记保持距离，相互照应一下，这次不要被他们埋伏了。果然被北哥猜中了，这些山匪有了防备，还分成2队人马，我得快去通知北哥。他们分成2队，那我也分成2队。杨冲，你带50号人去前方埋伏，我们会放走第一批人马，留给你们处理，后面的一批我们对付。谁先结束战斗，就去找另一方会合。不到一会，果然看到一批山匪走了过来，燕北等人按兵不动，等第一批山匪过去之后，又等了半刻钟，果然第2批山匪就来了。这次燕北没有手软，直接下令射箭，很快2批山匪都被顺利消灭了。北哥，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做？当然是继续送礼物，我要让四郎寨人心惶惶，这好戏才刚刚开始，怎么可以这么快结束？徐虎按照燕北的吩咐，再次给四郎寨送礼物。这一次确实是如同燕北说的一样哈，四郎寨没有人再追出来。大当家，不好了，4当家和5当家的尸体也被送回来了。四郎寨的人一个个的眼神中带着惶恐，他们的人出去就嘎，这简直是在蹂躏他们。传令下去，所有人都不能擅自出去，加强四郎寨的警戒，任何风吹草动立即告诉我。这个男人偷偷拿出一把泻药，然后疯狂地洒到酒中。可是等到第2天，他竟然把酒倒入了自己碗中，然后一口喝了下去，并且一边喝一边大喊：“爽，真爽！”可是等到所有人都喝下酒之后，他再也忍不住了，裤裆直接喷出了一条黄龙，紧跟着所有人都夹紧了屁股，疯狂向茅厕跑去。原来四郎寨被燕北打怕了，干脆封锁了山寨。于是燕北把山寨围困了起来，原想着把他们粮食耗完，山匪就会自动投降。可是这天，吴河突然发现，竟然有人给四郎寨送粮食吃，这可
可惹恼了燕北。各位好汉饶命，在下就是一个过路的商人。商人？那你是做什么生意的？我是买卖粮食的，都是小本生意。这位好汉还请高抬贵手。还是挺懂事的，把所有人都绑了。你这小本生意我们接手了，粮食由我们去送，无何？拿2坛上好的桂花酿，然后加一些调料一起送进去。于是就出现了开头的一幕，2坛酒中都被下了泻药。周乾，你平时很少露面，基本没人认识，你就带4个人偷偷进去送粮食。于是周乾等5人便带着粮食和桂花酿，从一个小道前往4郎寨。你们是什么人？我们是送粮草的。按照时间，应该中午就到了，你们怎么现在才过来？抱歉，遇到了一些事情耽误了。土匪没有再度怀疑，很快寨门打开，见到粮食，4郎寨的人一个个都露出笑容。你是谁？洪老头他怎么没有过来？在下周乾，我们掌柜有事情，所以让我过来。周乾也是反应快速，很快便找出了一个理由，搪塞了过去。询问的人也没有再质疑，既然粮食来了，山匪们快速升起了炊烟，很快饭菜便备好了。周乾兄弟，这一趟辛苦你们了，来，我敬兄弟们一杯。可是，一众山匪却没有一个人喝下去。周乾知道这是山匪想让他先喝。多谢大当家，既然如此，我们恭敬不如从命。兄弟们，今天大当家请客，大家给我敞开了吃。看着面前的酒杯，虽然知道酒里都下了泻药，但要是不喝的话，今天估计很难活着走出去。于是周乾亲自把酒倒入了自己碗中，然后一口喝了下去，并且一边喝一边大喊：“爽，真爽！”还拿起一根鸡腿疯狂啃了起来。我就喜欢周乾小兄弟你这样的人，爽快！诸位兄弟们，我们一起敬一杯，感谢周乾兄弟给我们带来的粮食。要死就一起死吧！周乾也是咬着牙站起身，和大家一起大口喝酒，大口吃肉。然而没到5分钟，周乾再也忍不住了，裤裆中直接喷出了一条黄龙，紧跟着所有人的菊花都有了反应，大家疯狂向茅厕跑去，但是都在半路上就忍不住了。大当家感觉自己的人生已经到头了。大哥，饭菜有问题。是你们。大当家冤枉啊，我们也中招了。周乾也是面色铁青，伤敌1000，自损800。为了不让土匪怀疑自己还吃的最多，但是窝在最后面的一个小弟却喝得很少。趁着大家不注意，他颤颤巍巍地走向大门。几个山匪想要阻止，却只能在地上打滚，根本没有力气站起来。终于寨门被打开了，燕北带人冲进来，可是下一刻燕北就冲了出来。并不是他不想抓人，而是整个4郎寨弥漫着臭味，就感觉像是冲进了茅厕里面。3个时辰之后，终于把所有土匪都捆了起来。有本事和我们光明正大的打一架，使用下毒这样卑鄙的招式，算什么英雄好汉？黄浦燕咬着牙，他没想到自己谨慎了一辈子，会被算计成如此狼狈。现在感觉自己裤裆都是热乎的。你们这些阴险小人，有本事和我们正面打一架！燕北对付你们，哪里需要什么光明正大的招式？请诸位上路吧。燕北说完话，转身离开了议事厅。片刻之后，徐虎他们也从议事厅出来。从今以后，广安郡和周边几个县再也没有山匪了。走，我们该回家了。燕北回到家之后，直接去府衙领了赏金，之后便开始经营自己的店铺。然而让人想不到的是，燕北自己制作的油纸伞10文钱一把没人要，可仅仅是提上几个字，标上100两一把的价格，却被立刻抢购一空。北哥，这个东西真的能挡雨吗？我看还不如我的蓑衣好用，你这个风一吹，雨水就烧进来了。这当然能够挡雨，不过这个不是重点。如果给这些油伞上题上诗词，那就值钱了。词词楚楚，我来说，你们2个在上面题字：好雨知时节，当春乃发生。君问归期未有期，巴山夜雨涨秋池。一夕清雷落万丝，极光拂瓦碧参差。燕北站在门口，一口气吟了21首诗词。柳思思和宁楚楚2人在油纸伞上题字，忙活了1天时间，20把精美奢侈的油纸伞被制作出来，上面有精美的山水画，还有题字，一瞬间便提升了油纸伞的档次。等到所有的油纸伞制作出来，燕北便让吴和带着油纸伞前往莽龙商铺，让周玉雅负责将这些油纸伞售卖出去。这便是油纸伞。没错，北哥说这些普通的油纸伞卖10文钱一把，这些带有字画的油纸伞至少要100两银子一把。很快，周玉雅便安排售卖油纸伞。诸位，我莽龙商铺新来了一样东西，名曰油纸伞，可在雨天为我们遮蔽雨水，比我们平时穿的蓑衣好很多。敢问多少钱一把？10文钱一把。这也太贵了吧？是啊，蓑衣才5文钱一个，这个就要卖10文钱。周玉雅没有理会众人，又拿来一把油纸伞。诸位请看，随着油纸伞打开，上面出现一段诗词。上面有诗词，我看看。好雨知时节，当春乃发生。好诗词，当真是好诗词。这诗词确实是好，用词好，意境好，不知道这诗词是谁人所题？这个暂时无可奉告。如此诗词定然是出自某位大儒。没错，我大雍皇朝能有如此诗词造诣的人，也就是那几位，想来是不愿意暴露身份。没想到莽龙商铺还能请来如此大儒坐镇题诗，当真是不简单。吴和听着哭笑不得，燕北什么时候成了大儒？这些人的脑回路也是太大了。周玉雅要的就是这个效果，他就是想要利用这样的言论来给他的油纸伞造势。
至于真假，自己可没有说什么，都是大家猜测的。这把油纸伞我10文钱买了。公子见谅，10文钱你只能购买这普通的油纸伞，而这种的我们卖100两。什么？我没听错吧？100两银子，这也太离谱了。在场也有读书人，应该能看得出这诗词的不凡之处。常言道，好的诗词一字千金，当真是妙，尤其是那随风潜入夜，润物细无声，当真是妙哉妙哉！100两银子我买了，我也买1件，我买3件，我买10件，随着一件一件的卖出去，吴和看傻眼了。没想到真的有吃饱撑的人花费100两来购买这油纸伞，这些人都是疯了吗？吴和自然是不知道，这些人购买的是上面的诗词，而不是油纸伞。20把油纸伞很快便售卖出去，吴和感觉自己还是太单纯了，没想到挣钱如此的简单。20把油纸伞卖出了2000两银子，还是有钱人的银子好赚。不过现在工人越来越不够用了，明天得去上河村再招些工人，正好玉兰老家在那里，去看看丈母娘。男人仅仅是借了10文钱，就被要求还100两银子，并且还被打断了双腿，更是被扬言，如果明天再不还100两，就嘎了他。老丈人，你这是怎么了？没事没事，就是摔的。我怎么看着更像是被人打的？没有，人老了，腿脚不便，所以不小心摔倒了。然而就在下一刻，外面却传来泼皮叫嚣的声音：郑望族，你给我出来！这是谁啊？一个泼皮，你们不用理他。郑望族，我知道你们都在家中，欠债还钱天经地义，你们是想赖账吗？我听说你们的女婿来了，正好这辆马车不错，你们要是不出来的话，这辆马车就算是抵债了。见一直没有人出来，外面的叫嚣越发的嚣张起来。这黄二麻又来了，谁让郑望祖跟他借钱了？这黄二麻去年还把自己亲爹的胳膊打折了。周围的村民看着院中嚣张跋扈的黄二麻，大家也都是敢怒不敢言。你们到底出不出来？要是不出来的话，我可就把这马车带走了。黄二麻嚣张至极，似乎彻底拿捏了郑家。可就在这时，燕北等人走了出来。你就是郑家的女婿，那个燕北？对，我就是。那很好，我听说你在莽农村混得不错，正好你岳父欠我钱，你就帮他还钱吧，100两银子。如果还不起，你这辆马车我要了。周围一片哗然，大家都没想到这黄二麻可真的敢开口。昨天还说利息是10文钱的，今天看到这马车就直接要100两银子。哼，我爹娘怎么可能欠你这么多钱？你怎么不去抢？原来是玉兰，没想到这几个月不见，长得是越发的水灵了。看来你相公对你不错，可惜你当初没有嫁给我，不然我对你会更好。这黄二麻丝毫没把燕北放在眼里面，当着燕北的面开始调戏起了郑玉兰。你这个泼皮！你想要马车？没错，我就要你的马车。也不是不可以，欠债还钱，杀人偿命，这是天经地义的事情。如果郑家真的欠你钱，那就把这个马车抵押给你。哟呵，痛快！没想到郑家一大家子窝囊废，倒是有你这个爽快的女婿，那我就不客气了。听说这燕北在莽农村也是人物，现在看来不过如此，看来是被我给吓到了，连马车都送给了自己。不可，黄二麻，我们家欠你的钱早就还给你了，是你一直在耍赖，你还打断了我相公的腿。哼，你们给我的是本金，现在我要利息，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燕梅，我看你是明白人，那么就给你说一下，1个月前你岳父找我借了10文钱，虽然本金还了，但是还没还利息。如果是这样，你想要带走我的马车就不合理了。我的马车可是上百两银子，才借了你10文钱，就算有利息，1个月能有多少利息？原来也没这么多，昨天利息是10文钱，但是给你们机会，你们不中用啊，昨天不还，所以今天就涨到100两了。什么100两？这是不可能的，你想都别想。一个读书人居然敢在我面前嚣张，简直是不知死活。10文钱利息怎么可能有上百两银子？就算是到了吕梁县府衙，府衙大人也不会同意。府衙？燕梅，你敢用府衙威胁我？老子又不是没去过府衙，你要是敢去府衙，看我不整你，到时候你在莽农村也不得安宁。你误会了，我燕北也不喜欢报官。是吗？今天你的马车我要定了。这不行，那就不要怪我了。黄二麻说话之间，便抡起沙包大的拳头就朝燕北打来，可却被燕北一脚踹在腰间，黄二麻直接摔了一个狗吃屎。你小子有种！黄二麻再次站起来，这个时候他手中却多了一把匕首。但是燕北却一点都不慌，就在黄二麻的匕首刺到燕北面前的刹那，燕北猛然出手，一把握住他的手腕，紧跟着一个掰手，下一刻匕首直接刺入了黄二麻的身体。这时黄二麻一脸不可置信，狠狠盯着燕北，他此时才知道，原来燕北是故意装出一副弱不禁风的样子，就是为了让自己轻敌。可惜一切都晚了，燕北后退一步，黄二麻就直接倒在了地上。大家都看到了，是他要先杀我，我这是正当防卫。确实是正当防卫，我证明。
我也证明。曾经被黄二麻欺负的人，现在纷纷站了出来。此时大家都觉得无比的痛快，这个毒瘤终于被除掉了。就在此时，玉兰的哥哥郑雄和郑猛也回来了，看着地上的黄二麻，满脸惊讶。这兄弟两人的名字倒是起得威风八面，但怎么就一直让黄二麻欺负呢？我得想个办法。劳烦大哥二哥将他的尸体送回黄家。什么？要把黄二麻的尸体送回去？有问题吗？这还是算了吧。黄二麻又不是你们杀死的，怕什么？就算是黄家的人追究起来，也不用担心是他先动的手。况且这人三天两头来欺负你们，你们两个身为大男人，连屁都不敢放。现在人死了，连把尸体送回去的胆子都没有吗？燕北脸上透着怒火，但凡郑雄和郑猛兄弟两人能强势一点，黄二麻也不至于如此的嚣张跋扈。我们只是不愿意惹事，不愿意惹事不代表怂。难道你们一辈子都这样低着头？此时两人终于忍不住了，在大家的目光之中，两人带着黄二麻离开了。仅仅过了半个时辰，郑雄和郑猛俩人就回来了。人已经送回去了，黄家看到尸体都被吓傻了，不但没有迁怒我们，还非常感谢我们。没想到黄家直接认怂了，本想着让两位大哥好好磨练一下，下次再找机会吧。我希望大哥和二哥记住一句话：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人若犯我，我必犯人。我们不主动惹事情，但不代表我们害怕事情。如果事情来找我们，我们就要面对。你们兄弟俩人身强体壮，黄二麻来闹事，你们可以躲得远远的。但是岳父岳母他们呢？他们怎么办？你们可曾想过这个？相公他们知道错了。燕北，你说的没错，这件事确实是我们兄弟两人没有保护好家人，我们不应该一直忍让，以后绝不会再这样了。明白就好，不管什么时候都要把危险挡在外面，保护好家人。黄二麻的事情终于解决了。随后，燕北把建造酒厂的想法告诉大家，并让郑雄和郑猛负责在上河村招聘工人。就在燕北组建酒厂时，雁门关外却传来急报：不好了，我军遇到埋伏，损失惨重，侯爷和大军都被困在阳城了。什么？胡说！党项人10万大军都在雁门关外面和我们对峙呢，怎么会有多余的兵马去困住侯爷？男人去侯府时，发现诡异的一幕：小姐的亲爹被10万大军围困在边疆，哥哥更是重伤昏迷不醒。可他却坚持要在此时嫁人，并且还不需要38.8万的彩礼。这事还要从几天前说起。侯爷制定了一个破敌的奇招，先是留下2万人马坐镇雁门关，自己则是带5万大军突袭敌人的粮草种地。如果敌军回援，那么就可以一举歼灭他们；如果没有回援，则可以轻松拿下粮草，敌军便会不战而败。这就是侯爷制定的围魏救赵策略。然而如此完美的策略，却被党项人轻易破解了。禀报元帅，果真如你所想，冷气机带兵想要突袭我军后方，现如今被匈奴10万大军困在段阳城下。好，冷气机自诩聪明过人，他绝对想不到本帅会提前联合匈奴人。冷气机他带了多少兵马？5万人。如此说来，雁门关还剩下2万兵力，看来是想孤注一掷。可惜我技高一筹。冷气机此人出了名的谨慎，此次为何如此冒失？大雍皇帝昏庸无能，朝廷乌烟瘴气。一旦开战，冷气机很清楚，朝廷不可能给他太多的支持，所以他耗不起，因此想来一个奇袭，以最快的速度结束战争。元帅英明，现在的雁门关基本上是兵力空虚，正好可以轻松拿下。传令，从明天开始进攻雁门关，我要在半月之内拿下。次日，在雁门关外，党项人集结10万大军，宛如山呼海啸。冷气机虽然被困住，但此人还是不可小觑。万一冷气机用什么办法扭转局势，自己的布局可就白费了。我要在最短的时间内拿下雁门关，所有将士随我杀敌。仗打了3天3夜，但是还没有攻下雁门关。而此时关内，冷不凡登上城楼，到处都是受伤的士兵。速速清理战场，将受伤的兄弟抬下去，做好下一次防冲锋准备。是，将军。可就在这时，冷不凡的身体突然晃了晃，直接摔倒在地上。几人赶忙上前，发现冷不凡已经受伤严重，立即让军医过来给小侯爷治疗。同时，小侯爷受伤的事情一个字都不能外传。现在冷气机被困在段阳城，雁门关内本就开始人心惶惶。如果再知道冷不凡受伤，恐怕雁门关的军心彻底要涣散了。营帐之内，经过军医诊断之后，发现小侯爷的伤势比想象中的更严重。我医术有限，而且这里没有什么好的药材，现在必须要把小侯爷送凉州城，才能保住他的命。事不宜迟，张宝，你立即带着小侯爷前往凉州城治疗。如果有人询问，就说你们是去凑集粮草和军饷的。次日中午，张宝带着冷不凡直接来到了镇北侯府，正巧碰到要出门的冷梨花。大小姐，请叔叔派人请郎中过来，小侯爷受伤了。什么？我哥受伤了？很快，凉州城最好的郎中前来诊断。小侯爷虽然很重，但我给他开几副药后，应该就能痊愈了。不过还需要休养半年的时间，才能彻底恢复过来。期间万不可操劳，剧烈运动。不可，夫君困在段阳城，雁门关危在旦夕，我岂可在这里安心养伤？张宝，你立即随我返回雁门关。
小侯爷切莫妄动，当心伤口重新裂开。小侯爷，你就在这里安心的养伤，雁门关那边还有将士们撑着，不会有事情的。可是兄弟们都在浴血奋战，父亲还在断阳城，我却在凉州城里养伤，我要去雁门关。哥，你就在家好好养伤吧，我会想办法把父亲救出来的。你这可不是剿匪，这是行军打仗。我是不可以，但是有人可以啊。而此时，冷不凡也猛然之间想到了一个人，莽龙村的燕北。你说的可是那个人？对，就是莽龙村的燕北，我相信他能做到。可是他肯答应你来救人吗？这个我来想办法。那好，张宝，你带着我的佩剑和我妹妹一起去，告诉他，如果他来帮忙，军中一切事宜全部交给他来定夺，违令者斩。让手下带着自己的佩剑去，这是给了燕北授权。小姐，我们出发吧，现在是争分夺秒，不能再有任何的拖延。不着急，娘，你告诉整个凉州城，我冷梨花要嫁人了，再给我准备婚服和嫁妆，我们明天就出发。大家听到冷梨花的话都大吃一惊，这个节骨眼上结婚对象都没有，跟谁结婚啊？但是冷梨花一直强调这是救父亲的关键，冷夫人也不得不准备起来。第二天，冷梨花穿上了嫁衣，骑上马，带着一众将士直奔莽龙村而去。别的女人出嫁都是坐八抬大轿，而她出嫁却是骑着高头大马，不知道的还以为她是娶媳妇呢。如果燕北拒绝我的求婚，那就得答应去救我父亲了。如果他答应我的求婚，那我爹可是他的老丈人了，那更得去救我父亲。我真是太聪明了。恐怕能如此方式出嫁的，也就只有冷梨花一个人。而此时的燕北对这一切还毫不知情。相公，您这是怎么了？难道是着凉了吗？没有啊，就是感觉怪怪的，好像有什么事情要发生一样。可是最近所有的事情都是顺顺利利，厂子也没出什么问题，店铺运行的也很好。就在此时，冷梨花已经来到燕北家门口。燕北看着冷梨花穿着嫁衣，顿时隐隐感觉到不妙。冷姑娘，你一身打扮当真是好，凤冠霞帔，你这是要嫁人了吗？恭喜恭喜！与我同喜。你这是什么意思啊？今日我冷梨花就是来嫁给你的，凤冠霞帔我自己穿了，人我自己来了，嫁妆我自己准备好了。燕北，你给我一个痛快的话，你娶不娶我？四周顿时寂静无声，大家好奇地看着燕北，没想到这媳妇还有主动送上门的，这到底是什么原因？这大雍皇朝还真的好啊！前世想要娶媳妇，没有38.8万彩礼都不行。按照冷梨花的身份，那放在前世妥妥的豪门大家族的女儿，这种人怎么可能主动找我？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要求我？果然很难骗到他，燕北这个家伙比狐狸还狡猾。冷梨花也没有隐瞒，直接坦白。燕北有些无语，冷梨花这一招以身入局，如果镇北侯府真的出什么事情，自己这个莫名其妙的女婿还真的无法脱身，完全不给自己任何选择的机会。那我们出发吧，现在就去雁门关救我的老丈人，再晚点说不定就赶了。每个军队都有个神秘的部门，他们职位不高，却能直接左右将军的决策，但这并不要求他们有多高的智商，而是要跑得快看得远。这就是军队的斥候，主要负责侦察敌情，而他们情报的准确程度却是胜败的关键。又来了1万援军，没想到援军来的这么快，这是第8次了。现在雁门关内已经10万人了，快去汇报给元帅。党项斥候发现我们军队的行踪了，太好了，我们目的达成了，现在就回去禀报。报，昨晚雁门关内来了8万援军。什么8万援军？加上之前的2万人，现在已经10万了。援军怎么会这么快到达？再去探，一定要探到敌人兵马的虚实。是，元帅。想要扭转局势，把侯爷救出来才是关键。张宝将军，你带着1万人悄悄前往断阳城，和侯爷里应外合，将侯爷他们救出来。燕公子，如果我们把人都带走的话，雁门关怎么办啊？无妨，雁门关还有10万守军，我这里能应付。燕公子，这10万大军是我们假冒的，其实只有1万人，这也无法迷惑党项人多久，我们的计策早晚会被识破。我知道，所以我们要进一步迷惑敌人。陈平将军，你去打造10万人使用的灶台和大锅，每日都要生火，要把这10万人的规模伪装好，防止敌人再来探查。接下来就是打开城门，把城外的路给我打扫干净，迎接党项人。什么？这可不行，万一党项人真攻进来了，雁门关就失守了呀。他们已经探测到我们有10万人马了，不敢轻易进来。我在这边打开城门，吸引敌军的注意力，你们快速把侯爷救出来。好，就这么办，我现在就出发。第二天，雁门关城门大开，燕北和冷梨花悠闲地坐在城楼上，一边看着跳舞，一边欣赏着演奏。元帅，雁门关城门大开，竟然还有歌姬表演舞蹈，真不把我们放在眼里了。既然他们打开城门，如此好机会，我们就直接杀进城内。不，事出反常必有妖，如此敞开城门，恐怕是想要给我们来一个瓮中捉鳖。元帅，要不我们冲锋一下试试，万一是假的了。左先锋，要不你带2000人冲进去试试，你要是被抓了，我们会救你的。算了，我们还是静观其变吧。
哼，难道你们忘记了？刚刚斥候已经证实，雁门关内确实有10万大军，进去就是送死。他们这么多的兵马，一天可是会消耗不少粮草的。我们就在这守着，看看他们能支撑几天时间。而段阳城内军中粮草已经见底了，现在人心惶惶。虽然段阳城是党项人存储粮草的地方，可是为了防范侯爷，粮草早就被转移了。侯爷，如果再拖延下去，我们恐怕真的都要交代在这里。党项人10万大军在攻雁门关，朝廷也不会有援军派来，只能靠我们自己了。现在还有几天口粮？回侯爷，我们还有2顿口粮，吃完了就只能杀战马了。战马是我们作战的伙伴，不能杀，轰之下去。明天2顿并做1顿，吃完之后，我们拼死一搏，从北门集中突围，能冲出去多少人算多少。然而就在此时，突然从外面进来一人，正是张宝将军。经过一番交流之后，侯爷也知道了外面的情况。好，天助我也！有雁北在雁门关，我就放心了。明天准备从北门突围。张宝，你现在就回去，等我这边和匈奴人开战，你们立即从后方杀出，打他们个措手不及。是，侯爷。传令3军，今晚好好休息，明早吃饱喝足，我们就和匈奴人决一胜负。时间慢慢过去，雁门关反而是风平浪静，城门大开，党项人迟迟没有来攻城的意思。雁北还是稳稳坐在城楼上，听着小曲，欣赏着舞蹈。段阳城内，随着天光亮起，冷气急带着大军突袭北门，直接给了匈奴人一个猝不及防。冷气急终于忍不住了，全军集结北门，不要让他们逃掉一兵一卒。然而就在匈奴人对冷气急形成包围之势时，匈奴人的后方却突然着火了。张宝带着1万人，在防御薄弱的后营之中横冲直撞，就像是野狼冲进了羊群。刹那之间，整个后营已经是一片狼藉。见到匈奴人后营起火，冷气急他们知道张宝发起进攻了。虽然冷气急一共才6万人，但由于是前后夹击，匈奴的10万大军瞬间乱了阵脚。仅仅2个半时辰，冷气急就突出了重围。元帅，比不蒙简直是废物，居然让一队人马从安门关出来了。可恶！若不是这1万人背后突袭，冷气急绝对逃不掉。胡鲁邪面色阴沉，他们不仅被偷袭了，后面的粮草还被烧了，现在断然不能和冷气急开战。接下来的事情就让党项人自己处理吧。而且如果冷气急和党项人两败俱伤的话，到时候他们就可以坐收渔翁之利了。冷气急带着人突出重围后，在得知雁北居然大开城门，也不淡定了。万一被党项人察觉到，雁门关恐怕就彻底丢了。于是整个大军马不停蹄地返回雁门关。而此时雁北还在城楼上欣赏歌舞。报，雁公子，张将军和侯爷已突出包围，此时正朝着雁门关而来，还有1日便抵达这里。很好，传令下去，全军开始备战。怎么忽然备战了？我们的空城计现在不是还没有被党项人看穿吗？一旦我们开始备战，党项人必然会怀疑，不如保持现状，以不变应万变。既然我们知道段阳城的情况了，党项人他们同样能知道。一旦知道侯爷脱困，他们会不惜代价的攻城，所以我们要做好准备。而此时的党项大营已经炸开了锅，李不茂更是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这匈奴人都是酒囊饭袋，我早就知道匈奴人不靠谱。传令下去，准备攻城。此时雁北也发现了不对劲，立刻命人关闭了城门，做好防御。不到半日时间，也不知道党项人从哪弄来一根硕大的壮木，疯狂撞击城门，城内则是严阵以待。而在这危机时刻，侯爷终于率领6万大军赶到了。党项人见冷气急已经赶来，他们可不想被前后夹击，于是慌忙撤离。雁门关算是保住了，可是党项的10万大军却还在外面虎视眈眈。这群土匪有个奇葩的规矩，每次下山都要抢一个男人回来，而且要仔细检查男人的食指，如果指尖完好，则直接嘎了；但如果指尖有一道明显的压痕，则要好好请到山寨。这可不是土匪大当家有什么不良癖好哈，而是在给自己找女婿。原来大当家认为，只有食指尖有压痕的才是读书人，只有读书人才配得上自己的女儿。而这次雁北在城墙下窝尿时，就被这群土匪敲了闷棍。可就在他还想着求救时，一只臭袜子已经塞到了他嘴里。没想到我搅了这么多匪，今天竟被土匪给绑了。冷梨花，快来救我！你动作轻点，这小子细皮嫩肉，可别伤到了。这已经是第18个了，咱们小姐3拳就能打死一只老虎，怎么就看上这些弱不禁风的？还能因为啥？无非就是看上他小白脸，有文化呗。咱们小姐能选你当清风寨的姑爷，是你小子这辈子的福分，也不知好歹。原本雁北还是比较淡定哈，可当他听到土匪的对话后，他们的大小姐已经被打上了膀大腰圆的标签，雁北再也不淡定了，于是开始疯狂的挣扎，但还是无济于事，最终被推进了一个房间里。一个长相不错的人是不可能绑个男人回来做老公的，肯定是那种丑到没人要的女人才会做出这样的举动，得想办法尽快逃离这里才行。环顾四周，房间外有土匪把守，房间内却什么都不缺，桌椅相床，甚至还有一个梳妆
妆台，很明显，这应该就是他们大小姐的闺房。为了尽快逃出去，于是燕北开始在这个房间里翻箱倒柜，不断的搜索着，试图从这个房间里找出可以帮助自己逃离的工具。再看另一边哈，清风寨、忠义堂，山寨大当家的女儿孟小楠，也就是土匪口中的大小姐，正坐在桌前把玩着手中的长剑。她虽然年方20，可在这个时代背景之下，早已到了嫁人的年纪。可因为她眼光过高，并且时常与这些匪徒为伍，一直未能把自己嫁出去，已然成了大龄剩女了。小南，小祖宗，这人我可是给你请来了。大雍王朝的秀才，不但识字，还有大将之才。这次在雁门关，他可是挡住了党项人和匈奴人的联合进攻，我可是跑了500里才给你抢到我们大康境内的。这一次咱们必须把婚事给办了。爹，这次没有抓错人吧？大雍国莽龙村的燕北肯定没错，这次爹可是打听清楚后才抓的。我先去看看再说，只要人没错，这婚女儿结定了。这可是你说的，别到时候再像上次。大当家的话还没说完，大小姐就跑了出去，准备去见见这个男人。可没想到的是，我们这位大小姐也是别出心裁，她没有通过正常的方式去见燕北，而是让土匪把她也推进去，并且自己还一个没站稳，刚好朝着男人倒了过去。燕北眼疾手快，一把扶住了对方，紧接着一股香风钻入了燕北的鼻子内，下意识地朝着孟小楠看去。燕北呆愣了足足有30秒的时间。美女，你没事吧？没事，多谢公子。观其容，听其音，燕北突然觉得这群土匪也太不是东西了，竟然这般对待一个女孩子。你也是被他们抓来的？对呀，我就是被他们抓进来的。公子也是被抓来的喽。哼，算我倒霉，被这里的一个母老虎给看上了。这事不提也罢，倒是你不用担心，天黑之前我就带你逃出去。竟然说我是母老虎，还想逃出去？先不说有自己在这里守着，仅凭清风寨的防守，你也逃不出去哈。一根木棍，一把剪刀，这就是目前找到的工具。只见燕北拿起木棍，然后来到门后面。你把桌子先翻。你快把桌子先翻。大小姐终于明白过来，于是随手掀起了桌子，上面所放的东西摔了一地。快点开门，这位小姐晕过去了。本以为自己要解释一番，可没想到这边刚刚喊出口，房门立刻打开了。一看到守在门口的家伙，燕北手起棍落，连续2棍子闷下去，对方连反应的机会都没有，就这么晕倒在地。大小姐顿时傻了眼，一副不敢置信的表情，心想自家的守卫怎么这么差。燕北连忙关上了房门，没有丝毫犹豫，扒掉了一个土匪的衣服，下一刻就穿在自己的身上，并且土匪还被捆上绳子。我只是想找一个听话的夫君，可没有想过找一个如此强势的家伙呀。正当孟小楠发呆时，燕北重复着刚才的动作，扒衣服、绑人，拿块布强行塞进对方的嘴里。还傻站在那里干啥？想跟着我出去就快点把衣服换上。孟小楠已经清醒过来，于是背着燕北换起了衣服，而燕北眼睛都直了。燕北为了让大小姐再装得像一点，还给对方包了个头巾，拿笔画个小胡子。还别说，这么一打扮，大小姐自己对着镜子都认不出自己了。公子，下一步我们怎么办？什么怎么办？当然是直接走出去了。什么？直接走出去？要不然呢？难道你还想在这里当阶下囚？孟小楠有些不太确定，他还以为燕北会有神妖妙计，结果却是这种最简单的逃跑方法。下一刻，燕北直接拉着孟小楠直接走了出去，感受着燕北那宽厚的手掌，孟小楠脸蛋瞬间红了起来。他嘴里虽然排斥对方的强势，可是心里却很诚实。没办法，强势太久，心里太累，着实也想找个依靠。生活在这个世界上的女人，哪一个不想给自己找个坚实的臂膀啊？可是现在是白天，咱们2个这样走出去会被人发现的。没什么可是，快走吧。就这样，燕北带着对方大模大样的走在这山寨里，见人还会打声招呼，那潇洒的样子，仿佛他本就是这个寨子里的人一样。你可知道这个土匪窝里有多少人？有多少？2000多人。这么大的一个寨子里出现2个生面孔，如果这2个人偷偷摸摸，肯定会引起对方的注意。但若是这2个人大大方方，还不断与他们打着招呼，他们只会猜测是寨子里新来的人，这个就叫做灯下黑。听着燕北的解释，孟小楠微微叹气，自家的兄弟真不靠谱啊。直到2人走出山寨，他才突然清醒过来，真的要让燕北逃离此地吗？当然不能。现在他对这个秀才可是越来越感兴趣了，如果真让对方逃离，岂不是损失一个夫君？于是他开始暗中留下记号，以独特的方式通知寨子里的兄弟。海阔任鱼跃，天高任鸟飞，我终于逃出来了。动作都快点，就在前面，看个人都看不好，回去就等着受罚吧。燕北还没高兴2秒哈，叫骂声伴随着脚步声就从后方传来了。他没有丝毫犹豫，再次拉起了孟小楠的小手，朝着一个方向奔跑而去。没理由啊，对方不是正规军队，就是一群土匪，反应能力不应该这么快才对啊。在这种危急关头，燕北竟然还不忘拉着我一起，越是这样，我越是不想放过你啊！因为这个世道，这么好的男人可不多。没错，有孟小楠这个内奸，逃是肯定逃不掉的。仅只是跑了不到500米，2人便被五花大绑，再次送往清风寨。到底是哪个环节出问题了？不应该这么快就被抓住的呀。不过，就当燕北看向孟小楠时，他却突然灵光一闪，隐隐猜到了什么。
男人大婚当天却不去陪媳妇，而是盯上了60岁的老妈子。只见他转过身来，趁他不注意，掏出一个粉色的瓶子，再把一滴粉红色的水滴放入碗中。我这是第一次做新郎，有很多地方不懂，还得请你给讲讲这里面的规矩。因为燕北担心药性太强，也没敢多放。老妈子却是第一次受到这样的优待，开心的嘴巴都合不上了，立刻接过那碗水，一饮而尽，然后滔滔不绝地讲着结婚注意事项。果然，没到2分钟就有了效果。只见老妈子的脸色突然变得红润，不但以眼神对燕北挑逗，反而朝他逐渐贴过去。看着老妈子不怀好意的眼神，燕北吓坏了。这孔二当家不是说给我的是毒药吗？怎么变成阴阳和合散了？还没等燕北多想，老妈子突然就扑了上来。孔老二，你害我，救命啊！原来就在3个时辰前，燕北刚逃出去就被抓了回来。我还真就是被美色迷昏了头，对方怎么可能把一个美女跟新婚姑爷关到一个房间呢？这明显就是一个陷阱。现在好了，就等着被那母老虎一屁股坐死吧。当燕北还在反思自己中计时，房门却被人推开。此人刚进入房间，便是一脸笑眯眯的模样，看似待人温和，却给人一种非常阴冷的感觉。燕兄弟，在这里住着可还舒服？舒服？哪能不舒服呢？在这里有吃有喝，而且马上还能洞房花烛，这可是多少男人梦寐以求的。我姓孔，是这清风寨里的2当家。中年男子自报家门后也不着急，端起一杯水就自顾喝了起来。他的这一举动让燕北感觉剧本有点不对劲。看你是一个文弱书生，本事倒不小，要不是有人通风报信，这一次你定然可以安全逃离清风寨。燕北立马就听出来，这2当家话中有话呀。孔二当家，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想和你合作，我助你逃离清风寨，你帮我除掉大当家孟毅。什么？除掉大当家？你身为这清风寨的2当家都做不到，却指望一个阶下囚？嘴里这么说，可是燕北心里却已经开始盘算起来。眼前这个家伙想要除掉孟毅，自己尚未做大当家，而燕北呢，想要逃离清风寨。他可不想娶一个母老虎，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先不管事后如何，先与眼前这家伙合作。就在这时，2当家把一个粉色的瓷瓶放在了桌子上。燕兄弟，你可能还不知道，在这清风寨有2大战力，是清风寨所有兄弟想反却又不敢反的原因。你继续。这第一个自然就是大当家孟毅，别看他大老粗一个，可是他武功高啊，孟毅不除，其他人永远没有上位的可能。那第2个呢？这第2位就是他的女儿孟小楠。什么？母老虎？没错，就是燕兄弟口中的母老虎。这个母老虎剑术奇高，平时不显山不露水，但是以我对他的了解，他的武艺还在孟毅之上。2当家，你明知道这件事情很难成功，却还是找到了我，说明你已经有主意了吧？我都计划好了，新婚当天我来负责对付孟毅，你来除掉孟小楠，事后我坐上这大当家的宝座，而你可以拿一笔钱财继续回你的雁门关，如何？2当家可真会开玩笑，既然孟小楠这么强，凭我一人如何能除掉？燕兄弟恐怕忘了，这新婚之夜，新郎和新娘可是要喝交杯酒的，到时候你把这毒药偷偷放在酒里，那母老虎肯定不会想到你被关在这里还能找得到毒药吧。孔2当家离开后，燕北看着这粉红色的瓶子，总感觉不对劲，于是就出现了开头的那一幕。他想试试这毒药的效果，而老妈子就成了实验对象。可没想到的是，这并不是毒药，而是阴阳和合散。老妈子被捆起来躺在地上，还在挣扎。这个姓孔的到底想干啥？说好的让我去下毒，反而给一瓶这玩意，我现在已经被抓了，这2当家也没理由再去帮那母老虎来害我呀。燕北算是发现了哈，这件事情他不管怎么去想都对他不利，不过幸好提前有了防范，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而此时老妈子还在挣扎，幸好这药下的不多，否则事情肯定没法收场了。大约半个时辰后，药效便过去了，老妈子一脸羞红的跑出了房间，到了门口哈，还朝着燕北抛了媚眼，这让他狠狠地打了寒战，一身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在弄清这药的作用之后，燕北也不对那2当家抱有希望了，看来想逃出去还得靠自己。而另一边，在孟小楠的闺房内，一名年约40来岁的妇人正手持木梳给孟小楠梳头。三婶，我这是清风寨招姑爷，天大的喜事，你不用这副表情吧？三婶还会不知道你，要不是被你爹逼急了，才不会这么冲动吧？孟小楠起身，缓缓拉住妇人的手。嫁给谁不是嫁呢？与其嫁给一个我没办法控制的，倒不如找一个文弱书生，一辈子抓在自己的手里，想怎么样都行。你真是这样想的吗？当然，三婶不是最了解我吗？你爹是个大老粗，他看不透这里面的含义，可是三婶却看得出来。现在的清风寨看似一团和气，其实是一盘散沙。你2叔他，嘘，小心隔墙有耳。他孔老二是什么样的人，我很清楚。你三叔的死就一直是个谜，虽然没有证据，但我怀疑就是孔老二干的。三婶，知道你心里憋屈，我现在不是正在想办法吗？你想到啥办法了？引诱他主动出手，再趁机嘎了他，让他主动出手。三婶，你还不知道吧？我这个2叔不但打着你的主意，他还在打着我的主意呢。哼，我这次突然嫁人，他定然会忍不住从中作梗，到了那时，我出手嘎他，我爹以及山寨里的弟兄都无话可说。三婶呼吸急促，似乎第一次认识这个大侄女一样。
所以这个燕北只是这一次事件的牺牲品了。也不全是，明天过后他就是我夫君，我会尽量保他安全，事后也会给他补偿的。说到这里，孟小楠想起了昨日与燕北的接触，脸上罕见的露出了一丝羞意。大小姐，二当家进入姑爷房间了。什么？在里面待了多长时间？大约有一盏茶功夫。我知道了，你先回去吧，这件事情全当没看见。是，大小姐。这个孔老二到底想做什么？不管他想做什么，明晚洞房时我直接把燕北打晕，这样不管他想搞什么阴谋诡计，都不会影响大局。而且我已布置好了一切，就等着他出手。而此时的燕北在知道自己逃不掉之后，索性躺在床上摆烂，却不知道自己已经陷入双方对弈的漩涡。男人只是多看了女人一眼就被囚禁了起来，然而这并不是要取她性命哈，而是要和她成亲。虽然男人誓死不从，但是架不住女方人多势众啊。很快，男人就被按着女柴，强制拜了堂，还被五花大绑的送入女人洞房。进去吧你。整个房间就只剩下了他们二人，燕北内心是拒绝的。这天还没黑呢，就要入洞房，谁受得了啊？这新娘也太心急了。为了缓和紧张的气氛，燕北来到了桌子前，给自己倒了一杯酒。然而他并没有注意到，身后床上的新娘已经撩起了红盖头，正看着他笑呢。孟小楠故意咳嗽了2声，想要吸引燕北的注意，奈何他仅仅只是回头憋到新娘的脚，就立刻转过了身子。他的这种举动让孟小楠着实有些不爽。喂，现在是洞房爱，难道你就一直这么坐着？燕北猛地回头，死死地盯着眼前的新娘，这个声音他可太熟悉了哈。他猛然掀开盖头，新娘终于露出了自己的真面目，略施粉黛，再加上那大红的婚服，美到让人窒息。怎么这么快就不认识我了？那母老虎就是你。我不像吗？为什么要绑我？本小姐看上你了呗。我之前以为你是膀大腰圆的丑八怪，所以才对成亲这么反对的。既然你这么喜欢我，我也不讨厌你，那就继续洞房吧。先喝一个交杯酒，再进入洞房的正题。这样也好，等喝完交杯酒，就把他打晕，然后再开始我的计划。可以啊。燕北快速倒了2杯酒，趁着孟小楠不注意，偷偷把粉色药水滴入对方的酒杯中。就这样，两人喝了交杯酒。然而才不到1分钟，孟小楠的身体就有了反应，只觉得浑身燥热，脸颊也迅速变红。孟小楠知道这酒不对劲，于是迅速翻窗冲了出去，想要找到其他土匪。燕北则跟在后面。孟小楠大口喘气，看着就在脖子上的长剑，燕北识趣的举起双手。你给我喝了什么？就是交杯酒啊。你放屁，肯定是你在酒里做了手脚。然而还不等燕北继续狡辩，2柄钢刀一前一后就朝着孟小楠飞来。幸好孟小楠反应极快，侧身躲过一把，然后飞身跃起，一脚踢飞另一把。胡子叔，你们竟然也跟着二当家造反！大小姐，咱们也不想这样的，实在是二当家给咱们的更多。别废话了，趁着他中毒，我们快速把他解决掉，然后去援助二当家。此时的孟小楠比喝了下药的酒还难受。要知道，这个大胡子和小胡子是对孟小楠很不错的2个长辈，从小就对他很照顾。可如今这个不好的现象，在孟小楠心里有一股难以言明的苦涩感。可大胡子等人却不准备手下留情，虽然他刺伤了几个土匪，但还是难以招架对方的围攻。因为大胡子和小胡子可是双胞胎，心意相通。他俩一个人的武力虽然比不上孟小楠，可如果2人联手，却能和他旗鼓相当。燕北看着几人打得火热，默默地捡起了地上的一把钢刀。小兄弟，不用你出手，等一会药效上来，他就会手脚无力，到时候他自己就倒下了。我知道，毕竟要是我下的，我拿这个只是为了防身。然而就在大胡子以为10拿9稳时，却发生了一件令他绝对想不到的事情。一把钢刀猛然从大胡子的胸前捅了出来。大胡子满脸的不解，看着穿透自己身体的武器，心里更多的则是不甘。她可是我媳妇，拜过堂的那种，我怎么会对付自己媳妇呢？你不是已经给他下药了吗？这你都信？媳妇，该你出手了，已经除掉了大胡子，剩下的不足为患。下一刻，孟小楠也不装了，直接放出大招，一招就解决了小胡子和一众小喽啰。原来还在洞房时，燕北就和孟小楠坦白二当家要给他下毒的事情。当得知这不是毒药，而是阴阳和合散时，孟小楠更气愤了。于是2人将计就计，孟小楠假装中毒，引出叛乱的人，这才出现了上面的一幕。快去找你爹，今天真是有点不正常，就连你的大胡子叔叔都叛变了。那孔老二准备的比你充足。孟小楠也没有犹豫，快速朝中义堂跑去。可到了现场，还是晚了。到处都是受伤的人，就连自己的老爹也趴在了地上，2条腿已经被废了。只有赵三娘挡在孟毅的身前，而此时的赵三娘身上同样出现多道伤口，也就是孔老二好色，想要将三娘收入自己的后宫，要不然凭着他那3流的武艺，哪里能挡得住这么长时间？何必呢？孟毅已废，他女儿现在估计也不行了，以后这山寨姓孔，你跟着我吃香喝辣，不比现在活得痛快吗？赵三娘回头看着趴在地上艰难的想要站起来的孟毅，眼睛都红了。孔老二，他可是你结拜大哥。狗屁的大哥！当年成立清风寨，说好的共享富贵，
可是他却一直占着大当家的位置，我这一辈子只能被人喊一声孔老二。你这样做可是背信弃义。还有一件事，孔老二，我问你，当年我家夫君是不是？你说老三啊？哼！孔老二仿佛有着无尽的委屈，声音都跟着大了几分。他明知道我喜欢你，却捷足先登，可曾照顾过我的感受？所以他死有余辜。这么说，他真是你杀的？不杀他，我孔老二这辈子都没办法原谅自己。不管你做出什么样的选择，今天孟毅也难逃一死。待我先解决了他，再去解决他那个宝贝女儿。想起孟小楠还在婚房里等着自己去解救，他的身体就是一阵火热，哪里还有心思在这里浪费时间？手中钢刀也不再留情，朝着赵三娘便砍了过去。双方实力差距本来就很大，孔老二一旦使出全身的本事，赵三娘再也没有招架之力。3招不到，三娘便倒飞了出去，狠狠地摔倒在了孟毅的身旁。孟毅绝望了，几次都想爬起来救对方，奈何双腿已废，无法移动分毫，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孔老二手中的那柄钢刀朝着自己砍来。三娘，我孟毅对不起你们，对不起跟我一起出生入死的弟兄。随后，孟毅闭上双眼，准备迎接死亡的审判。他风光一世，怎么都没有想到，最后却要死在自己兄弟的手里，而且还是在自己女儿的婚礼上。但是就在他闭上双眼的时候，一人一剑直接砍下了那致命的一刀。孟小楠一出现，原本还在与人缠斗的弟兄们全都朝着他这边跑了过来。看着这仅剩的100多名兄弟，孟小楠眼睛瞬间红了。大小姐，这孔老二策反了大部分人，现在我们寡不敌众，只剩下这么多兄弟了。看着眼前这人，孟小楠紧紧握着拳头，内心早已愤怒无比。而对面的孔老二怎么也没有想到，孟小楠竟然跑出来了。看对方现在的模样，还是生龙活虎，明显不像服过药物的人。而此时，燕北手持钢刀，上气不接下气地跑了进来。二当家，这女人早有预谋，大胡子老哥为了救我，被他给嘎了。看着燕北狼狈的样子，孔老二心里暗骂一声蠢货。不过此时还不是和燕北撕破脸皮的时候。无妨，今天就是天王老子来了，这清风寨也要姓孔。二当家，这母老虎好生厉害，我来助你。孔老二老眼中尽是嘲讽，就算他再想装，此时也没了好脾气。行了行了，一边站着去，这里没你的事了。孟毅没有想到，就连自己女婿也反水了。赵三娘更是一脸绝望，替这个侄女感到不值。就连孟小楠对她的好感，在这刻也消失得一干二净。认为燕北是看二当家占上风，于是就跑过去拍马屁。而孔老二那边的人见他如此拍马屁，看向他的眼神也是很不爽的。你们爽不爽，跟我有什么关系？我现在只想着快点解决眼前的麻烦事。所以他故技重施，趁着孔老二瞧不上自己，趁着对方所有的精力都放在孟小楠的身上，手中钢刀再一次捅出。任谁都没有想到，二当家竟然被一个文弱书生给被刺了。然而大家都小瞧了孔老二，刀尖仅仅刺入3寸，就被孔老二反手一刀给挑飞了。燕北更是躲避不及，腰间被对方划出了一道不浅的伤口。幸好孔老二之前受了伤，不然燕北这一刀不仅不会得逞，恐怕还要丢了性命。燕北只能急速后退。而此时孟小楠抓住了机会，抽出自己的软剑，飞身朝着孔老二攻去。本就不是孟小楠的对手，并且还挨了一刀，哪里抵挡得住对方的攻击？原本已经暂停下来的打斗，再一次拉开了序幕。对于燕北有着误解的赵三娘终于反应过来，及时把他给拉到了安全的地方。你怎么这么傻？他武艺高强，你只是一个书生。他已经不知道该说什么了，反而是燕北疼得直咧嘴，捂着伤口。他孔老二要杀我媳妇，我当一命挡之。文弱书生怎么了？只要方法得当，照样可以杀他。这话一出口，别说是赵三娘被其感动，就连旁边躺着的孟毅都被对方的所作所为折服，万千话语全都化为了3个字：好女婿。整场反动全都是以孔老二为中心。此时的孔老二在孟小楠的手里都没有走过10招，便被孟小楠一剑干了。死的时候还满心的不甘，看向燕北的眼神全是恨意。孔老二身死，战局突变，孟小楠犹如无人之境，瞬间便解决了几领头的。其他反叛的人终于认清现实，知道大势已去，于是大家纷纷跪地投降。大哥，这些人你打算如何处理？把他们全部嘎了。对，把他们全部赶了，他们都是叛徒，害死我们这么多兄弟。众兄弟们都是异口同声地喊着，但是孟毅却没有立刻同意，而是看向燕北。好女婿，这次你的功劳最大，你觉得这件事情应该怎么处理？小婿觉得这些人都是受了孔老二的蛊惑才反叛的，罪不至死。但是他们既然可以反一次，下次再来一个孔老二，他们还会再乱一次。所以我的建议，让这些人带着自己的家人全部离开清风寨。大家都是跟我出生入死10几年的兄弟，真的嘎了你们，我也不忍心。你们都离开清风寨吧，我只给你们1天的时间，否则别怪我不客气。小南啊，你武艺是强，可是终究是女孩子，爹算是废了。以后这山寨里的事情可都交给你和燕北来管理了。现在燕北受了伤，小南先带他去处理一下，早点养好伤哈，早点生个大胖小子。男人入洞房时，发现一件诡异的事：床的左边突然冒出5个男人，而右边则冒出5个女人。
他们全部背对着婚床，但手里却拿着木棍，并且竖起耳朵哈，仔细辨别帐内的动静。只要听到新娘敢反抗，就冲进去快速制服她，确保两人洞房成功。但是你们绝对想不到的是，这一切竟是新娘的父亲安排的。原来就在昨晚，在他们入洞房时，三娘悄悄透过窗户哈，发现燕北竟被捆在了地上，并且还被打成了熊猫眼。在报告给大当家之后，她当场就火了。这混账东西，仗着自己武功高，就这么对待自己的丈夫，我什么时候才能抱上外孙啊？三娘，你今晚派10个人监督他们入洞房。经过一番周密的安排，就出现了上面诡异的一幕：两人入洞房，要10个人来看守。就这样，经过3天的看守之后，大当家终于放心了。燕北，这几天辛苦你了。不过还有一件更辛苦的事要交给你。经过上次的叛乱，山寨很多重要的岗位都没人打理了，所以我想让你接手孔老二的职务。你腿都废了，我又是你女婿，还以为让我帮大当家呢。二当家就二当家吧，先凑合。当然可以，只要你晚上不再派人监督我们就行。这么多人看着多尴尬。好，那10个人今晚不会再去了，以后你就是2当家了。没问题，但是打打杀杀的事我不擅长，接下来我要带领大家转型。转型？我们做土匪的，还可以转型做其他的。可以转型做商匪啊。哦，商匪是什么？商人是按朝廷律令来办事，匪就不一样了，走的全是违反大纲律令的路子，所以咱们就折合一下，用匪的手段去行商。你这个思路很新奇，那你放手去做吧，3个月我要看到效果。没问题，做土匪多危险，搞发展才是王道。清风寨经此一役，减少了2/3的人，也需要休养生息，而我这个2当家就主管清风寨的内务吧。孟毅突然哈哈大笑了起来，对于燕北的表现，他非常的满意。不过下一刻，他突然严肃了起来。行了，小南，你可以进来了。原本还在院外偷听的孟小南听到这话，立刻冲了进来。爹，就算他的能力再强，一上来就给这么大的权力，会不会太草率了？草率？新婚之夜把自家男人捆在地上，还打成熊猫眼，我还没找你算账呢。孟小南的担心无效，因为燕北最初进入清风寨也是他的主意，所以燕北成功接管了清风寨的内务。小南，你先告诉我，咱们山寨在这清平县属于什么水准？孟小南先是一怔，接着思索了起来，仅只是过了几秒钟，他就说道：整个清平县，像咱们这样的山寨，大大小小加起来，少说也有10多个，但是不管是财力还是实力，咱们都是当之无愧的老大。枪打出头鸟，清平县的县令就没有想过除掉咱们？哼，就算是给他10个胆子，他也不敢。以前是不敢，可是现在的清风寨实力至少降了一半。孔老二身死，清风寨内耗严重，咱们现在首先要做的就是自保，所以从今天开始一定要吩咐下去，让山寨里的兄弟都悠着点，别去下山抢劫了。什么？不去抢劫？那咱们吃什么？以前吃什么，现在就吃什么。你是站着说话不腰疼，土匪不偷不抢，那就不叫土匪，早晚都会饿死的。今天我必须给你纠正一件事情，偷抢那是低级匪徒做的事情，咱们要想摆脱现在的困境，就必须要用高级手段。那你说说什么是高级手段？简单一点就是做土匪，虽然是站着，但是赚不到钱；经商能赚到钱，但是得跪着。不过做商匪可以站着把钱挣了。什么？站着把钱挣了？一番话说的孟小南目瞪口呆，正神许久都没有反应过来。孟小南后退2步，眼神终于发生了变化。可是咱们除了抢，你说的那些咱们都不会啊。你们不需要会，只要我会就行了。孟小南握着拳头，轻咬红唇，就像是做着什么重大的决定一般。几秒钟过后，他突然抬头，眼中露出了一抹坚定的神色。从今天开始，山寨里的兄弟不偷不抢，准备安稳度日。不过我先把丑话说在前面，如果你让咱们饿了肚子，事后责任全在你，我会拿你的小命去跟山寨里的兄弟们交代。说完，他扭头就走，看着对方离去的背影，燕北脸上笑意很浓，心关上任3把火，他这第1把火才刚刚点燃，他要保证这火必须烧起来。先前他还担心自己不好说服这2人，现在看来是他想的太复杂了。然而就像孟小南刚才所说的那样，这些人除了抢，早就把其他本事给忘了。就在刚刚，不偷不抢的命令一下达，就已经引起了很多人的不满。不偷他们还能接受，毕竟他们是土匪，偷东西的那叫贼。现在倒好，不让他们抢了，饭碗丢了，以后有可能要饿肚子。所以现在清风寨不满的声音越来越多，而且全都是针对燕北的。这个燕北狗屁的秀才人，让他来管理咱们的内务，完全就是扯淡。若燕北砸人饭碗，欺人太甚了。一个酸秀才，真逆天了不成？我们去找他，让他撤出这条命令。没错，这秀才不但酸，还抢了咱们的小南呢。我们过去把他暴揍一顿，好好出口恶气。这些附和声让没有脑子的张铁军更加的来气，脚步都忍不住加快了几分。可燕北不知道自己的这条命令竟然会引起如此大的反响。此时的他还在家里盘算着如何发展山寨呢。可就在下一刻，院门突然被踢开了，人高马大的张铁军带着一群人骂骂咧咧的跑了进来。燕北，给老子滚出来！你谁啊？知不知道这是啊？老子张铁军今天过来就是要找你讲道理了。一听对方讲道理，燕北总算是松了一口气。在这匪窝里，他最怕的就是那些不讲道理的家伙，因为这种人你拿他没办法呀。那你讲吧，
就是你下命令不让咱们抢劫了吗？对，是我下的。听到肯定的答复，张铁军唰的一下站起身来，拔刀就朝着燕北砍去。燕北侧身轻松躲过，由于张铁军用了10成力气，刀直接插入地面，拔不出来了。看着对方那冲动的样子，燕北这个时候反而一点都不怕。那你有没有想过，如果没有大当家的支持，我敢下这个命令？果然哈，他这话一出，张铁军直接停了下来，一双眼睛在燕北的身上打量着。你是说这命令是大当家下了？命令是我下的，主意是他出的。不可能，我孟伯父不可能砸了咱们的饭碗。燕北算是看出来了，这家伙就是个大老粗，属于没脑子的那种。但是他最喜欢的却是这种人，因为好骗听话。铁军兄弟，你就告诉我，想不想吃饱饭？想不想顿顿有肉吃？想不想让清风寨名扬天下？想不想光宗耀祖？想，当然想，这些你真能做到。这话说的，如果我做不到，大当家为啥会听从我的建议？我又怎么敢下达那个命令？张铁军一听，还真是这么个理，激动的他就要把燕北的话传达给所有人，燕北则是赶忙阻拦。无妨，谁要是不服，让他们来找我媳妇，打到他们服为止。北哥，大小姐的剑法，可没有人不服啊！你放心，这命令大家都会遵守了。对了，铁军兄弟，在咱们寨子里有没有好的铁匠或者木匠啊？我要打造一个东西。一把瘸腿的椅子，先是卸掉剩余的3条腿，再装上马车的轮子。聪明的你肯定会想到，这样还是不稳的哈。于是，在椅子的前侧再装上2个小轮子，这样就不会倾倒了。然后加上2个扶手，1个脚撑，最后在背面装上2个把手。这就是燕北根据现代知识制作的轮椅，不仅可以让别人推着走，更可以自己转动轮子走。当燕北把轮椅送给自己的岳父时，却被他当成了神器，因为一直以为再也没法下床的大当家，瞬间看到了活着的希望。于是乎，他整日坐着轮椅，不停地在整个山寨里显摆。这不仅仅是展示自己又行了，更是在炫耀自己找了一个好女婿。就连孟小楠在得知轮椅的作用后，心里也是默默佩服起燕北。不过他嘴上却还是不肯服输。奇技淫巧罢了，你们还有心情高兴？最近朝廷也不知道发什么疯，开始剿匪了。什么？又要剿匪了？真是屋漏偏逢连夜雨。如果放在以前，他们不会太过担心，毕竟实力摆在那里，清平县也不会傻到去跟他们硬碰硬。但是现在不一样了，他们实力大降，很容易真的就被剿了。不用着急，办法总比困难多。这种事情未必就是针对咱们的。哼，如果对方拿咱们开刀，那就糟了。小南，最近清平县有没有什么灾情发生？你问这个做什么？捐款啊，别忘了，咱们现在可不偷不抢，要靠自己的双手吃饭的，不但要正常交税，而且还要时不时捐点银子，为民请命，为朝廷分忧。孟小楠目瞪口呆，大当家也是严肃地盯着燕北，仿佛想把对方看透一样。因为燕北现在的说辞很像朝廷派来的奸细，但凡可以这么做，谁还跑出来做土匪啊？清风寨里的这些弟兄们，哪一个不是被生活所迫才当土匪的？燕北，你可能不了解咱们清平县，这里面就是一个无底洞。一旦你开了这个先河，他们就会觉得你有银子，而且好欺负。咱们抢东西那是违反大康律令的，但是他们抢我们，那就是名正言顺的剿匪。岳父大人多虑了，虽然咱们是土匪，但也要适当的向他们展示肌肉，一边是可以为他们创造利益的，另一边则是处处与他们作对的。在实力相当的情况下，你觉得他们会怎么选择？你是说恩威并施，维持平衡？对，只要拿捏住这里面的平衡，就会绝对的安全。正好现在有个机会，前一段时间整个上河郡都在闹饥荒，那就好办了。于是当天燕北便派人带着白银赶往了清平县，借口都给清平县的县令找好了，就说为了援助灾民，救助天下，因此清风寨特捐赠白银500两。然而派出去的人已经出发5个时辰了，还没有回来。孟小楠急得如同热锅上的蚂蚁，来回走动，反而是孟毅与燕北这2人坐在桌前，竟然喝起了小酒。我说小南，没事就坐下休息，别老是走来走去，你不累，我们都累了。咱们的人已经去了这么久还没回来，你们就不担心？担心啥？这清平县令是什么人？你比我清楚。借口咱们给他找好了，现在又给他送银子，那有不收的道理。可是朝廷刚发了剿匪告示。朝廷剿的是匪，咱们是商人，还是为朝廷着想的商人。这清平县令只要不傻，就不会被银子过不去。就在孟小楠还在担心时，去捐款的人却回来了。大当家，县令听说我们是来捐款了，亲自出来迎接，不仅收了银子，还请我们在县衙吃了一顿饭，根本就没把我们当成土匪。嘿嘿，我还想怎么这么晚还没回来，感情是被留下来吃饭了。收下就好，这事就算过去了，咱们的危机解除。可是咱们以后不能再打劫了，拿什么维持生活呀？当然是做生意，有了这一次捐赠，让咱们的人在清平县开设一个酒楼，还是没啥问题的。不过酒楼的建设起码要1年以上，还不如直接收购一家。下午我就去县城踩点。好，我要和你一起去。这就是天香楼，我们都等了盏茶功夫了，怎么还没有店小二过来招呼？就这服务，还能成为清平县最大的酒楼？我也是第一次来，可能是他们家酒菜不错吧。可令人没想到的是，等到酒菜端上桌子，孟小楠才知道这家酒店差的有多离谱。几个小菜
孟小楠仅仅只是尝了一口，便直接吐了出来。至于那酒，燕北刚端到嘴巴，就那味道熏的眼泪都出来了。这还是酒吗？怎么有股尿骚味？不会是酿造的时候工人撒尿进去了吧？还有这个菜都酸了，竟然还敢端上来，真当我们好欺负啊！店小二，把你们老板喊来。公子，您有什么吩咐？这酒是怎么回事？怎么有股尿骚味？公子，我只闻到了酒香味，没有闻到你说的尿骚味呀！这个小李子怎么又在酿酒的时候撒尿？上次明明已经警告过他了。既然你说这酒没问题，那你就把它喝了。我不喝，我们酒店有规定，上班期间不能喝酒。然而燕北也不跟他废话，直接把店小二按在桌子上，端起酒杯就灌了进去。等到店小二把酒全部喝完，才松开他。你们知道这是谁家的酒楼吗？是你们惹不起的人，今天就让你吃不了兜着走。你们老板是谁？说来听听。我们老板可是赵世安赵员外，怎么样？害怕了吧？赵员外很厉害吗？厉不厉害？你们马上就知道了。大家一起上，给我狠狠地打！看着一群壮汉冲来，还没等燕北开口，孟小楠就迎了上去。他仅仅用了一招，所有人都倒下了。燕北也没有继续纠缠，拉着孟小楠就快速离开了。为什么拦着我？我还没跟他们打完呢。他们只是一群小喽啰，没必要继续纠缠。这个赵员外是什么人？他是我们清平县最大财主，但是平时欺压百姓，强抢民女，无恶不作。他这么有才，大多数也是抢来的。这样就好办了，你今晚直接潜入到他府上，找到酒楼地契，再把他直接嘎了，也算是为民除害。你不是说我们要做商匪吗？怎么还要嘎人？这种祸害留着只会害了更多人。我们现在是行侠仗义，记得一定要拿到酒楼的地契。放心，赵府没人能拦得住我。等到第二天，在燕北和孟小楠回到山寨时，赵员外才被人发现。此时他已在赵府的门口挂了一夜了。等到被人放下来时，已然没了气息。东西拿到了吗？拿到了，还有额外的1000两银子，这下可以补贴一下山寨的日常开销了。下一步就是整顿酒楼，重新营业。飞哥，大小姐，不好了，外面来了1000多人，手里都拿着家伙，把我们山寨包围了。什么？快通知山寨所有人紧急集合！